如果好莱坞 할리우드 电 영화가 影 우리에게 教会了 가르쳐 我 준 们 게 什么， 있다면 那 바로 就是 이거죠. 当我们要确 외계인의 认外星 존재를 人存 확인하는 在的 그 那一刻， 순간은 场面 분명 一定 크고 得够大、 요란하고 够响、够 무시무시할 吓人。 거라는 것. 按照剧本， 대본대로라면 那通常得有一艘足以遮蔽整个上海陆家嘴上空的巨型母舰，或者至少得有一位神情凝重的总统，在黄金时段发表一场关于人类命运的电视讲话。然而，现实生活最擅长的就是给戏剧性以及响亮的耳光。2020年4月，在这个全世界都在忙着疯狂洗手和囤积口罩的奇怪年份里，五角大楼就像是个因为忘了交作业而试图低调行事的学生，悄悄地在官网上发布了几段视频，请停下来，哪怕1秒钟，品味一下这件事的荒谬。那个每年烧掉7000亿美元，拥有能从地球轨道上数清你头皮屑数量的庞大军事机器，面对自家后院里乱飞的物体，给出的官方回应翻译成大白话竟然是：那是真的，确实有东西在飞，但我们不知道那是谁造的，也不知道那是怎么飞的。而且最尴尬的是，哪怕我们把油门踩到底，也追不上它。这事儿你怎么想怎么觉得不对劲。在这个瞬间，这个拥有核动力航母战斗群的超级帝国，这一堆代表着人类工业文明巅峰的钢铁巨兽，瞬间退化成了一群穿着迷彩服的原始人。我们手里紧紧攥着最先进的长矛，却只能对着天空中那个戏耍物理定律的光点目瞪口呆，看着它像是个顽皮的幽灵一样，在雷达屏幕上跳着踢踏舞。这不仅是尴尬，这简直就是对人类物理学的一次公然嘲讽。但这正是我们要踏上旅程的原因。请放心，我们不会去探讨那些地摊文学里的阴谋论，也不会带你去见什么住在51区地下的蜥蜴人。我们要剥离掉所有噪音，用最硬核的空气动力学、最让人抓狂的量子物理去拆解这个困扰了人类半个世纪的终极谜题。不过，在我们开始操心那些以几十倍音速飞行的光点之前，我们得先往回看，甚至要比飞碟这个词诞生的时间还要早得多。因为早在我们学会向天空发射雷达波的1000年前，在中国扬州的一片湖面上，就已经有人在对着同样的谜题挠头了。我们总是倾向于认为，历史是按照一种整洁的、线性的方式前进的，就像是在宜家买回来的书架。只要按照说明书，一步步就能拼装出现代文明。在我们的集体认知里 ，UFO 这个概念是美国人在1947年发明的，伴随着摇滚乐、冷战焦虑和速溶咖啡一起诞生。但这是一种极其傲慢的现代错觉。事实上，天空中的那些奇怪玩意儿根本不在乎我们是谁，也不在乎我们在地球上是用文言文写诗，还是用推特发牢骚。他们在那儿飞了几千年，唯一的区别在于，当我们在还没有发明飞碟这个词的时候，
我们遭遇了一种尴尬的描述性失语症。如果你穿越回石器时代，把一辆红色的法拉利停在尼安德特人的洞穴门口，他们不会惊呼哇，好棒的内燃机跑车，他们会惊恐地在岩壁上画下一只咆哮的红色巨甲虫。这就是我们在1947年之前所处的境地。为了搞清楚这种困惑的源头，我们得把目光从美国的沙漠移开，去往一个你可能意想不到的地方——北宋时期的中国扬州。如果我们要为古代世界挑选一位最不可能撒谎、最不可能嗑药产生幻觉的目击证人，那非神或莫属。把你脑海中那个留着长胡子、只会摇头晃脑背古诗的古代文人形象扔掉吧。沈括是那个时代的达芬奇，甚至比达芬奇还要忙碌。这个人是个行走的百科全书。他在业余时间顺手发现了地磁偏角，比欧洲人早了400年，解释了彩虹是光学的折射，而非神龙下凡，甚至还研究过石油。简单来说，如果他在今天，肯定是个不仅能修好你家电脑，还能顺便给你讲讲量子力学原理的理工男。在那个没有同行评审期刊的年代，他写了一本名叫《梦溪笔谈》的笔记。在大多数时候，这本书里塞满了关于岩石成分、数学公式和古代礼仪的枯燥记录，但在第356条，画风突然变得像 X 档案一样。沈括极其冷静地记录了一件发生在扬州的事情。注意，这不是什么喝醉了的老王在村口看见神仙的故事，而是一份长期的、多人的、可重复的观测报告。大约在1070年前后，有一个奇怪的物体出现在扬州的湖泊上，它不是那种一闪而过的流星，它是个有着固定上下班时间的通勤者。它先是出现在天长线，后来转场到了高邮湖，最后在新开湖安了家。当地的老百姓甚至给他起了个亲切的昵称，叫扬州明珠。这听起来就像是个海鲜餐馆的名字，但相信我，你绝对不想把它放进锅里。沈括是这样描述的：这东西甚至都不像是在飞，而是在潜水或漂浮。最惊人的细节来了，当他决定展示力量时，他会像蚌壳一样打开。请想象一下这个画面：深夜，湖面死寂，突然一个巨大的物体无声地裂开，但里面没有珍珠，而是一道足以把人类视网膜烧穿的强光。沈括写道：其大如半席，壳中白光如银，珠大如泉，灿烂不可证实。那不是蜡烛，不是火把，那是流明度极高的冷光源，是探照灯，是激光，是把整个湖面照得如同白昼的能量束，周围的树木甚至因此投下了影子。然后，这个东西以此飞行，
若非佛，以一种难以置信的速度冲向天空，消失在云端。这如果不是某种机械装置的启动过程，那就是这只大蚌进化出了核聚变能力。沈括对此表现出了令人敬佩的克制，他没有把它称为龙，也没有跪下来磕头，他只是把它当作另一种奇怪的自然现象记录了下来，就像他记录石油会燃烧一样。这种理性的困惑是如此迷人，但仅仅1年后，在不远处的镇江金山寺，另一位大文豪苏东坡则向我们展示了当感性的大脑遭遇未知时的短路反应。那是1071年的11月初3，苏东坡正心情郁闷地去杭州上任，途经镇江，夜里他不想睡觉，也许是想为发朋友圈找点灵感，便跑到金山寺去抓鬼。结果他抓到了比鬼更可怕的东西。他在游金山寺里写道：就在2更时分，大约晚上9点到11点，漆黑的长江江心突然移舟江西夜生归，一个巨大的发光体从水面升起，江心似有炬火明。接下来的场景极具电影感，这团火光是如此猛烈，以至于栖息在山上的鸟群被吓得全线崩溃，惊叫着四散飞逃。面对此情此景，苏东坡没有像沈括那样掏出笔记本记录流年度，他做出了一个诗人该有的反应，吓坏了。他颤抖着写下了那句跨越千年的天问：非鬼非人竟何物？这句话精准地概括了人类随后1000年里仰望天空时的全部心情。我们在沈括的笔记里看到了光，在苏东坡的诗里看到了恐惧，但直到很久以后，我们才学会给这种恐惧起名字。让我们把时钟快进个500年，把镜头从优雅的江南水乡移到拥挤喧闹的欧洲。1561年4月14日的清晨，德国纽伦堡的市民们刚把脑袋探出窗户，却发现天空变成了好莱坞大片的片场。但这可不是什么只有少数幸运儿能看到的私密表演，这是一场面向全城的 IMAX 公映。根据当时那种类似于现代八卦小报的木刻化新闻，纽伦堡公报的描绘，天空简直乱成了一锅粥，那是各种几何图形的混战。巨大的血红色球体，黑色的管状物，十字架形状的飞船，它们在空中互相射击，仿佛在进行一场混乱的空中碰碰车大赛。最后，一个巨大的黑色毛状物体，像个愤怒的标点符号一样出现在天际。对于生活在宗教改革时期的纽伦堡人来说，他们的词汇库里没有星球大战，没有外星入侵，更没有视觉残留效应。他们唯一的解释框架就是宗教。于是，这就是上帝在发怒。
是天使与恶魔的最后决战，或者是提醒大家该去教堂忏悔了。你看，这就是问题的症结所在。沈括看到了蚌壳，苏东坡看到了火炬，纽伦堡人看到了十字架。我们总是试图用已知的积木去拼凑未知的形状。这种瞎子摸象的游戏一直持续到了1947年。那一年，一位名叫肯尼斯·阿诺德的美国人，因为一次极其偶然的语言事故，永远地改变了我们看天空的方式。1947年6月24日，肯尼斯·阿诺德正驾驶着他那架并不怎么拉风的私人飞机，在华盛顿州的雷尼尔山附近寻找一架失事的运输机。我们需要明确一点，阿诺德不是那种会把铝箔纸裹在头上，相信政府在牙膏里下毒的怪人。他是一个极其务实，甚至有点无聊的灭火器材推销员。他的人生哲学大概就是努力工作，别惹麻烦。但麻烦找上了他。下午3点左右，一道刺眼的闪光让他以为自己差点撞上了另一架飞机。当他定睛细看时，他看到了9个奇怪的物体，它们排成梯队，贴着山峰飞行，速度快得惊人。他后来估算大约是每小时1700英里，这在当时就像是声称你看到了骑着火箭的蜗牛一样不可思议。阿诺德最困惑的地方在于这些东西的飞行姿态，它们不像普通的飞机那样平稳滑翔，而是像，好吧，这就到了那个改写历史的关键瞬间。当阿诺德落地后，面对一群渴望大新闻的记者，他试图描述那种奇怪的颠簸运动。他说，那些物体飞行的样子，就像是你扔出去的一个碟子在水面上跳跃。请注意，这是一个关于动作的比喻。他并没有说那些物体长得像碟子。事实上，他画出来的草图显示，那些东西更像是一个没有尾巴的月牙，或者是一个飞行的脚后跟。但是，站在他面前的那位记者比尔·贝奎特显然觉得飞行的脚后跟这个标题不够性感。他在发给美联社的电讯稿里灵光一闪，或者说是脑子一抽，创造了一个注定要载入史册的短语飞碟。这一刻就像是往干燥的草原上扔了一根火柴。如果不叫这个名字，也许事情就会不一样。也许我们会叫它们跳跃的回旋镖，或者光辉的月牙。但飞碟这个词太朗朗上口了，太具象，太适合印在报纸头条和廉价科幻小说的封面上。一夜之间，这个词就像某种通过语言传播的病毒，感染了全球的潜意识。最讽刺的事情发生了，在阿诺德事件之后的几周里，全世界各地突然冒出了成千上万的目击报告，而猜猜看，大家看到的都是什么形状？没错，碟子。人们不再看到沈括的蚌壳，也不再看到苏东坡的火炬，更没有纽伦堡的十字架。
大家都极其听话地看到了一个个完美的圆盘状的像餐具一样的飞行器，仿佛外星人的造船厂在一夜之间收到了地球媒体的统一设计规范，并紧急召回了所有旧型号。这就是语言的力量，或者说是媒体的魔力。肯尼斯·阿诺德不仅发现了一种现象，他还无意中参与发明了一种现代神话的形状。从那一刻起，天空不再只是鸟类和云彩的领地，它成了一个巨大的投影幕布，每个人都在往上面投射自己的恐惧、希望以及从早报上读到的最新热词。但是把它们叫做飞碟并没有解决任何问题，就像把你家那只总是盯着墙角狂叫的狗改名叫爱因斯坦，并不能解释它到底看见了什么一样。这种命名反而带来了一个巨大的麻烦，尤其是对于美国空军来说。毕竟如果此时此刻苏联人也造出了这种能像打水漂一样以3倍音速飞行的盘子，那么五角大楼的将军们可能就要尿裤子了。于是一场漫长、笨拙且充满荒诞色彩的捉鬼游戏即将拉开帷幕，而这一切都要从一份代号为蓝皮书的绝密计划和一位本该在大学里安安静静数星星的天文学家说起。1948年，美国空军发现自己陷入了一种比在莫斯科红场上空裸奔还要尴尬的境地。一方面，肯尼斯·阿诺德的那番话打开了潘多拉的盒子，每天都有几十个热心市民打电话报警，声称自家后院的晾衣绳上停着一艘来自仙女座的战舰。另一方面，此时正值冷战寒冬，大家对任何飞在天上且不挂星条旗的东西都过敏。空军必须得做点什么，既不能显得自己无能，也不能让老百姓觉得世界末日到了。于是他们想出了一个官僚机构最擅长的解决方案，成立一个委员会。在这个像是为了推销某种清洁剂的蓝皮书计划中，他们聘请了一位科学顾问。按理说，这应该是一位像福尔摩斯那样敏锐，像印第安纳·琼斯那样狂野的人物，但现实往往充满反讽。他们找来的是 J. 艾伦·海尼克博士，一位来自俄亥俄州立大学的天文学家。他留着那种一丝不苟的小胡子，戴着厚底眼镜，总是穿着3件套西装，看起来就像是那种会在聚会上把你拉到一边，花2个小时向你解释为什么冥王星轨道偏心率很迷人的老学究。空军雇佣他的目的非常明确，虽然没有写在合同上，但潜台词大概是：听着，4眼仔，你的工作就是用那些只有你能看懂的长单词，把每一个目击报告都解释成流星、气球或者某种喝多了之后的幻觉。我们要让大家回家睡觉，懂吗？海尼克欣然接受了。作为一个严谨的科学家，他当时坚信 UFO 全是无稽之谈。在最初的几年里，
它就是空军的一块用来擦屁股的高级抹布。每当有人声称看到了飞碟，海尼克就会出现，推一下眼镜，然后扔出一个听起来很科学的解释。那是一颗行星，那是探空气球，那是阳光在云层上的反射。在那段时间里，海尼克的角色就像是在一个全是无神论者的教堂里被迫布道的牧师，他必须得把每一个神迹都还原成物理现象。后来，事情变得有点失去控制了。转折点发生在1966年的密歇根州，几十人在几处不同的地点，包括警察和大学教授，都看到了奇怪的发光物体在沼泽地上空盘旋。海尼克像往常一样飞过去，甚至没怎么离开过旅馆房间，就召开了一场新闻发布会。面对着成群结队的记者和满脸期待的目击者，他给出了那个让他名垂青史，或者说遗臭万年的解释。那是沼气燃烧产生的发光现象。你可以想象当时的场面，这就像是你告诉一个刚刚被车撞了的人，他其实只是被一阵强风吹倒了一样。密歇根人出离愤怒。当时的国会议员杰拉德·福特，后来的美国总统，甚至要求国会对此进行调查。那一刻，海尼克突然意识到自己是个笑话，但他也是个科学家，而科学家最痛恨的就是数据对不上账。随着时间的推移，海尼克发现了一个让他彻夜难眠的事实。在他处理的成千上万份报告中，虽然有95%确实是误认金星、飞机、探空气球，甚至是一群迁徙的鸭子，但那剩下的5%呢？那顽固的5%呢？那些有极高信誉度的证人，比如战斗机飞行员，在极佳的观测条件下看到的完全违反物理定律的物体，就像是鞋子里的一粒石子，怎么倒都倒不出来。海尼克开始了一场孤独的探戈，他从最初的职业辟谣者，慢慢变成了一个谨慎的信徒。他不再试图把方块硬塞进人孔里，也就是在这个时期，他发明了那个著名的分类系统，其中最高的一级被称为第3类接触。没错，就是后来斯皮尔伯格拿去拍电影的那个名字。顺便说一句，海尼克还在那部电影里客串了一把，那是流行文化给他的一枚迟到的勋章。但就在海尼克忙着盯着天空中的光点时，在新罕布什尔州的怀特山脉，一对夫妇遭遇了一些更加黑暗、更加令人毛骨悚然的事情。这不仅仅是看到光点那么简单，这涉及到一种全新的恐怖，我们称之为恐怖。1961年9月19日，巴尼·希尔和贝蒂·希尔正开车回家。这是一对非常有意思的夫妻。巴尼是个邮局职员，非裔美国人；贝蒂是个社会工作者，白人。在60年代的美国，一对跨种族夫妻本身就已经在承受着巨大的社会压力。他们不仅务实，而且还得时刻保持低调。他们绝对不是那种会编造故事来博眼球的人。那天晚上，他们在一条荒凉的公路上
看到了一道奇怪的光。后来，那道光变成了一个飞行器。再后来，好吧，记忆在这里断片了。当他们回到家时，发现时间莫名其妙地少了2个小时。巴尼的鞋面被磨损了，贝蒂的裙子被撕破了。车尾箱上有一些奇怪的发亮圆点。最糟糕的是，他们开始做噩梦。在随后的几年里，在催眠治疗师的引导下，一段被压抑的记忆像呕吐物一样被倾倒出来。这是现代 UFO 传说中所有外星绑架案的鼻祖。在他们的描述中，我们第一次看到了那个经典的形象：身材矮小，大脑袋，灰皮肤，巨大的黑色杏仁状眼睛，也就是后来我们在无数 T 恤和表情包里看到的小灰人。巴尼在催眠状态下的录音，简直让人不寒而栗。这个平时沉稳理性的男人，在回忆起那双盯着我看的眼睛时，发出了撕心裂肺的尖叫。那种恐惧是如此真实，如此具有穿透力，以至于你很难相信他在演戏。但是这里有个巨大的但是，足以让任何理性的侦探停下脚步。我们的大脑是一个不可靠的叙事者，它不是一台忠实的摄像机，而是一个喜欢添油加醋的编剧。研究者后来发现了一个令人尴尬的巧合。就在巴安尼·希尔接受那次著名的催眠治疗，详细描述外星人长相的12天前，美国的一档科幻剧集《外星界限》播出了一集名为《未来罗车顿》的故事。在那一集里，出现了一个外星人，他有着秃顶的大脑袋，灰色的皮肤，还有那一双，没错，你猜对了，巨大的包裹式的眼睛。我们不得不面对一个令人不安的问题：巴尼是真的看到了外星人，还是他那处于极度压力和恐惧中的潜意识，从最近看过的电视节目里借用了一个怪物的形象来填补那段空白的记忆？这就像是所谓的恐怖理论在作祟。当一个东西看起来非常像人，但又不是人的时候，我们会感到本能的厌恶和恐惧。而在那个年代，电视屏幕上的那个形象恰好成为了这种恐惧的最佳载体。这就是 UFO 研究中最让人抓狂的地方。你以为你抓到了物理证据，结果转角就撞上了一堵心理学的墙。希尔夫妇的案子开启了一个疯狂的时代。从此以后，外星人不再只是在天上飞，他们开始降落，开始把人抓走，开始进行各种匪夷所思的身体检查，通常涉及到探针，我就不细说了。外星人的形象也开始随着好莱坞的流行趋势而进化。这种现象让我们不得不思考，是不是因为我们这群猴子太渴望接触了，以至于我们的大脑开始自导自演？但是就在心理学家们准备举杯庆祝，宣称一切都是大脑的把戏时，冷冰冰的现实又给了他们一记耳光。因为有时候，不管你的心理学理论多么完美，它
他都解释不了一件事。为什么当一个人在地面上惊恐尖叫的时候，几百公里外的雷达屏幕上真的有一个巨大的光点在跳舞？而且，如果那是美国的秘密武器，为什么它要像个巨大的派对气球一样，大摇大摆地悬停在欧洲人口最稠密的城市上空，甚至还要被战斗机追着跑？这就把我们带到了下一个谜团。如果说谢尔夫妇的故事是心理上的迷雾，那么接下来发生在这个以巧克力和华夫饼闻名国家的事情，就是物理上的硬核撞击。我们得承认，美国政府在保密这件事上有着一种近乎强迫症的天赋。如果你在内华达州的沙漠里丢了一枚硬币，还没等你弯腰去捡，可能就已经有3辆黑色的 SUV 把你围住了。那个地方叫51区。几十年来，它就像是一个巨大的磁铁，吸走了全世界所有的好奇心和阴谋论。长久以来，这也是解释 UFO 现象最舒适的一条安全毯。别傻了，那不是外星人，那是我们的新玩具。不得不说，这并非完全是胡扯。事实上，中央情报局后来不得不红着脸承认，在20世纪50年代和60年代，那些所谓的不明飞行物目击报告中，至少有一半其实是大家看到了 UA 侦察机那闪闪发光的肚皮。想象一下那个画面，那是1955年，大多数商业航班还在像个换了哮喘的老头一样，在6公里的高度吭哧吭哧地爬升。突然，一架 UA 像个骄傲的天使一样，在2万米的高空优雅划过。在这个高度，太阳还没落山，阳光打在它银色的机翼上，折射出一种神圣的光芒。对于下面那些正在吃飞机餐的乘客来说，这就是神迹，或者是入侵。更别提后来的 SR-71黑鸟，这东西简直就是工程学上的奇迹，或者是疯子的梦呓。它飞得太快，以至于机身表面会因为空气摩擦而变得滚烫，甚至在落地后还会像刚出炉的烤红薯一样噼啪作响。黑鸟的飞行员们生活在一个我们难以想象的世界里，他们在那里看到的日落不是红色的，而是怪异的绿色。当他们打开家里燃烧室，在夜空中留下一道长达几百公里的蓝色尾焰时，对于地面上任何一个抬头看天的农民来说，那就是标准的 UFO。所以逻辑很简单，如果你看到了奇怪的东西，那多半是洛克希德马丁公司的一帮工程师在加班。这个解释完美无缺，足以让任何一个理性的怀疑论者满意的睡个好觉。直到1989年的冬天，这套理论在比利时的夜空中撞上了一堵巨大的沉默的墙。如果说内华达州的沙漠是测试秘密武器的最佳场所，毕竟那里除了沙子和蜥蜴什么都没有。那么比利时绝对是地球上最糟糕的测试场，这是一个拥挤明亮、
人口密度极高的欧洲心脏地带，如果你想秘密测试一架价值几十亿美元的隐形战机，你会选择在这个满是路灯、高速公路和失眠症患者的地方吗？显然不会。但那个东西来了。从1989年11月开始，成千上万的比利时人，包括警察、军官和拿着啤酒的普通市民，都看到了同样的东西。它不是那种模糊的光点，也不是一闪而过的流星，那是一个巨大的黑色三角形。根据描述，这东西大得像个飞行足球场，它的3个角上亮着白光，中间闪烁着一种令人不安的红色脉冲光。最要命的是，它的飞行方式，它不是在飞，它是在散步。它以一种极其缓慢、极其傲慢的速度，在离地面只有100多米的高度无声地滑过。有时候，它甚至会完全停下来，悬停在某户人家的屋顶上，就像是在思考今晚吃什么。如果这是美国的 F-117 隐形轰炸机，那他的飞行员一定是个疯子。真正的转折点发生在1990年3月30日的深夜，比利时空军受够了，他们不能容忍一个不明物体像光自家后花园一样在他们的领空闲逛。于是2架 F-16战机紧急升空，接下来的几十分钟成为了 UFO 历史上最硬核的时刻之一。这不是模糊的目击证词，这是雷达数据与红外影像的正面交锋。F-16的飞行员在雷达上锁定了目标，那个三角形似乎被激怒了。在1秒钟之内，请注意，是1秒钟。它从缓慢的爬行状态瞬间加速到了几倍音速，并在几秒钟内从3000米的高空俯冲到了几百米的低空。这种机动产生的重力加速度，足以把任何人类飞行员压成一张肉饼。更可怕的是，在整个过程中，他没有发出任何音爆，他就像是个幽灵。物理定律对他来说只是毫无约束力的建议。事后，比利时军方做了一件让全世界都掉下巴的事情，他们召开了一场新闻发布会，公开了所有的雷达数据，并两手一摊说：“我们不知道那是什么，但那是真的。”这和美国空军那种那是沼气的态度截然不同。这是真正的国防恐慌。所以，让我们来做一个简单的思想实验。假设那个三角形真的是美国的某种绝密反重力飞行器，有人叫它 T-23B， 名字听起来像某种维生素补充剂。首先，作为一个超级大国，你会把这种足以改变人类命运的终极武器派到盟友最繁忙的城市上空去吓唬老百姓吗？而且还开着明晃晃的大灯，这不仅不礼貌，简直是外交自杀。其次，如果你真的在几十年前就掌握了这种技术，能无声悬停，瞬间加速，无视重力，
你会把 그걸 它藏在 70년 机 동안 库里70 경납고에 年吗？ 숨겨두겠어요. 想想 한번 看， 생각해 보세요. 这种 이런 技术 기술은 意味着 무한한 无限的 에너지를 能源， 의미하고 意味着 운송 彻 산업을 底 완전히 改变 혁명적으로 运 바꿀 输 수 业。 있다는 뜻이에요. 如果 만약 你有 당신에게 这 이게 个， 있다면 你早就不 진작에 用跟 중동과 中东为了石油 룸메이트 讨 때문에 价还 흥정할 价， 필요가 없었을 거예요. 你也早就 당신은 垄断 진작에 了 전 全 세계 球 택배 的快 사업을 递业务。 독점했을 거예요. 哪怕是最 아무리 阴险 간악한 的政府， 정부라도 也抵 이런 挡不 거대한 住这种 경제적 巨大 유혹을 的经 뿌리칠 济 수 诱 없을 惑。 거예요. 把它 그걸 藏起 숨기는 来， 건 就像是你 마치 发 암 明了治疗癌 치료제를 症的 발명해 药， 놓고 却只 자기 用来 감기나 给自己 고치는데 治 쓰는 感冒一样 것만큼이나 荒谬。 터무니없는 일이죠. 所以， 그러니 我们不得不面对一个令人 우리는 不安的结论。 론에 직면할 수밖에 없어요. 那天晚上，在比利时上空飞行的东西，既不是 미국 美 것도 国的， 아니었고 也不是俄 러시아나 罗斯 중국 或 것도 中国的， 아니었죠. 它不属 그것은 于任 어떤 何 알려진 已 지구 知的地球 공군에도 空 속하지 军。 않았어요. 但这并 하지만 不意味 그렇다고 着 해서 我们就要 우리가 立 당장 刻 외계 跪下 지배자를 来， 맞이하기 위해 迎接 무릎을 外 꿇어야 星霸 한다는 主， 뜻은 아니에요. 因为这里 왜냐하면 还有一 여기엔 个 더 更 깊은 深 문제가 层的 하나 问 더 题： 있거든요. 为什 왜 么我们 우리가 看 그걸 到了它？ 봤을까요? 或者 아니, 更准 더 确的 정확히 说， 말하자면 为什么 왜 我们以 우리가 为我 그걸 们 똑똑히 看清 봤다고 了它？ 생각했을까요? 因为如果你 왜냐하면 仔 그 细研 보고서들을 究那些 자세히 报告， 연구해보면 你会发 이상한 现一个 패턴을 奇 하나 怪的 발견할 수 模式。 있거든요. 随着我 우리 们的手 휴대폰 机摄像 카메라가 头越 점점 来 더 越清晰， 선명해지고 随着我 우리 们的 레이더가 雷达 점점 越 더 来越灵敏， 민감해지면서도 那些 UFO들은 UFO 反 오히려 而变得 점점 越 더 来越害 수줍어하게 羞了。 되었죠. 在50年代， 50년대에는 他们敢 대각관 在 잔디밭 白宫 상공에서 草 대형을 坪上 이루어 空 비행할 编队 용기까지 飞 있었는데 行。 말이죠. 到了90 90년대에 年代， 들어서는 他们只 그들은 敢在夜 밤에만 里展 윤곽을 示轮 드러낼 廓， 뿐이었죠. 而到了 하지만 今天， 오늘날에는 他们变成 흐릿한 了模糊 비점이 的光点。 되어버렸습니다. 这就 마치 이런 好 거죠. 比这东 이 西患上 물체가 了一种 해상도 分 알레르기라도 辨率 앓는 过敏症 것처럼요. ，我们 우리가 看得 더 越清 선명하게 楚， 볼수록 它就越 그들은 模 더 糊。 흐릿해집니다. 这不 이건 仅 단순히 仅是技 기술적인 术 문제가 问题， 아닙니다. 这甚至可 심지어 能是一个 생리학적인 生理学 문제일 问 수도 题。 있습니다. 也许那个 어쩌면 所 그 谓的 소위 黑色 검은 三角形， 삼각형은 并不是一个 날아다니는 飞行 금속 的金属 덩어리가 块， 아니다. 而是一个巨大的、精心 정교하게 设计的 설계된 视 시각적 觉陷阱。 함정일지도 모릅니다. 为了搞 이걸 懂这一 이해하기 点， 위해 我们需要 우리는 暂时 잠시 离开 하늘에서 天空， 벗어나 把手术刀对准我们那个只有3磅重、像核桃 호두처럼 人一 주름진 样皱 기관에 巴巴的 메스를 器 대야 官 합니다. 我们的 바로 大 우리의 脑。 뇌죠. 因为 왜냐하면 事实 사실이 证 밝혀진 明， 바에 따르면 作为一台相机， 카메라로서 你的大脑 당신의 뇌는 简直是个糟糕透顶的次 불량품이나 品。 다름없으니까요. 如果说 만약 UFO UFO 现象 현상에 有什 어떤 么定 법칙이 律的话， 있다면 那一 그것은 定是 분명 分辨率的 해상도의 诅 저주일 咒。 겁니다. 这个 이 定律 법칙은 很简单， 간단하지만 但也 매우 很要命。 치명적입니다. 一个物 어떤 体被 물체가 拍摄的 촬영되는 清晰度， 선명도는 总 그 是与它 물체가 被称 UFO로 为 불릴 UFO 的可 가능성과 能性 항상 成反比。 반비례합니다. 想想看， 지금 우리 现在我们的 주머니 口袋 속에 里都揣着一部 4K 能拍出 비디오를4K 视频， 촬영하고 甚至能数 심지어 清 몇 几公里外一只 킬로미터 苍蝇 떨어진 腿 파리 上有 털 几根 개수까지 쓸 수 毛的 있는 智能 스마트폰이 手 들어있다는 机。 걸 생각해 보세요. 按理说， 당연히 我们 우리 的 Instagram 인스타그램에는 上 이미 应 외계 该 비행선의 早 고화질 就 로모자이크, 充斥着各种 클로즈업 高 사진이 清无码的 넘쳐나야 外 할 星飞船 겁니다. 特写， 비행선 외피의 清 리베까지 晰到 선명하게. 连飞船外壳上的铆钉都 하지만 看得一 현실은 清二 어떻죠? 楚。 하지만 但现 현실은 实呢？ 어떻죠? 我们得 우리가 到 얻는 的依 것은 然是 여전히 一 한 堆 무더기에 糊的像是在 포스터로 用 찍은 烤面包 듯한 机拍 흐릿한 摄的照 사진들 片。 뿐입니다. 那些 그 所谓的 소위 UFO UFO라는 永远 것들은 是模 항상 糊的光 흐릿한 点、 비점, 抖动的 흔들리는 色块， 색덩어리, 或者是 아니면 像素低 화소가 到 너무 让人 낮아서 怀疑是不是 옛날 用老 폰으로 人 찍었나 机 싶은 拍的 검은 黑影。 그림자일 뿐이죠. 这真的 이건 很 정말 奇怪， 이상합니다. 就好像这些外星飞船内置了一个 안티픽셀 反像素 발생기라도 发生器， 내장해서 专门检 카메라의 测相机 해상도를 的分 특별히 辨率。 감지하는 것 같아요. 当我们 우리가 用黑白 흑백필름 胶片 카메라를 机 사용할 时， 때는 它们是 선명한 清晰的碟 원반이었는데 子； 말이죠. 当我们 우리가 换上 고화질 高清 디지털 数码 카메라로 相机 바꿀 时， 때마다 它们就退 그들은 化 빛의 成了 후광으로 光晕。 퇴화했죠. 难道 외계 外星 기술이 科技 설마 已经先进 지구인의 到可以 촬영 根据 장비 地 수준에 球人的 맞춰 摄影器 스스로 材 운신 매개 水 변수를 조정할 만큼 来调整自己的
的隐身 변했다는 参数了吗？ 걸까요?
也许 그럴 吧， 수도 있지만 但 더 更有可 가능성이 能的 높은 是 건 ，问题 문제가 不出在 그들에게 他们 있는 게 身 아니라 上，而出在我 우리에게 们 있다는 身上， 거죠. 或者 아니, 更准 더 确地 정확히 说， 말하면 出在我 우리가 们用来 세상을 感知世 인지하는 데 界的这台 사용하는 仪 이 器 장치, ，我们的 즉 大脑 우리의 上。 뇌에 있다는 겁니다. 如果 만약 你以为 당신이 你的 당신의 眼 눈이 睛是一台 현실을 忠实 충실하게 记录 기록하는 现实的 고화질 高清摄 카메라라고 像机， 생각한다면 那你可就 엄청난 大错 착각을 特 하고 错 있는 了。 겁니다. 你的 당신의 视觉 시각 系统 시스템은 本质上是一 본질적으로 个喝醉了 술취한 的 포토샵 Photoshop 修图师。 리터처와 같아요. 让我来 제가 告 이 诉你， 리터처가 这个修 어떻게 图师是如 작동하는지 何工作的。 알려드릴게요. 你的眼 당신의 睛每 눈은 秒钟 1초에 只能 아주 接收到 제한적인 非常 시각 有限 정보만 的视觉 받아들일 수 信息， 있고 而且只有 시야 视野中 중심의 心的 아주 一小 작은 块区 영역만 域是清晰的。 선명하죠. 至于视野 시야 的边缘， 가장자리는 那全是 온통 模糊的 흐릿한 低分辨率 저해상도 素材。 자료입니다. 为了不让你 당신이 觉得 마치 自己生活在 모자이크 一个 처리된 打了 세상에 马 사는 赛 것 克 같다고 的世 느끼지 界里， 않도록 你的大脑 당신의 会 뇌는 疯狂的 미친 工 듯이 作， 일합니다. 它会调 뇌는 用你的 당신의 记忆 기억과 、你的语气， 예상, 甚至是你 심지어 昨 어제 天 본 看过的 SF 科幻 영화까지 电影， 동원해서 自动把那 흐릿한 些模糊的 가장자리를 边缘 자동으로 补全成 선명한 清晰的 이미지로 图像。 채워넣습니다. 这就是为什么当你走在夜路上，把路 길가에 边的垃圾 쓰레기통을 桶 쪼그리고 看 앉아 成 있는 蹲着的 사람으로 人时， 착각하면 你会吓 깜짝 一 놀라는 跳。 거죠. 那一 그 瞬间， 순간 你的大 당신의 脑 뇌는 并没有 사람을 看 본 到 게 人， 아닙니다. 它是画了一 사람을 个人 그려서 给你 보여준 看， 거죠. 直到你 당신이 走 가까이 近了， 가서야 有了 더 更多 많은 的数 데이터가 据， 생기자 那个 그 修图师 리터처는 才 그제야 懒洋 귀찮은 洋地 듯 撤销 작업을 操作， 취소하고 把图层 레이어를 换回垃 쓰레기통으로 圾桶。 되돌립니다. 在 UFO 的 UFO의 世界里， 세계에서는 这种自 이런 动 자동 补全 완성 功能 기능이 简直就 그야말로 是灾难。 제한입니다. 在所有的 모든 天 천체 体中， 중에서 金星 금성은 绝对 단연 是 UFO UFO 目击报 목격 告的 보고서에 第一 가장 大 많이 贡献 기여하는 者。 존재죠. 如果 만약 金星 금성이 能收版 저작권료를 权 받을 费 수 的话， 있다면 他早就 진작에 买下 은하계 整个银 전체를 河 샀을 系了。 겁니다. 这 이 颗行 행성은 星 말도 亮 안 得 되게 离谱， 밝거든요. 而且经 게다가 常在 해가 日 진 落后 후나 或日 해가 出 뜨기 前 전에 出现在 지평선 地平 근처에 线附近， 나타나곤 했죠. 恰好是人们最容易产生错觉的时间 시간대였던 段。 겁니다. 但 하지만 仅仅 단순히 是 이 亮， 정도로는 还不足 설명하기에 以解 부족합니다. 释为什么 왜 成 수많은 千上 사람들이 万的人 맹세코 发誓 말하는지 说 말이죠. 看到它 그것이 在 날아다니는 飞。 걸 봤다고요. 这里有 여기 个物理 물리학적인 学的 장난이 玩 하나 笑， 있습니다. 叫做自动 자동운동 动力学 효과라고 效应。 불리죠. 你可以 여러분도 现 지금 在就 당장 在 집에서 家里 한번 试 시도해 一 볼 수 试， 있어요. 找一个绝 완전히 对黑 어두운 暗的 밤을 房间， 찾거나 或者 아니면 等到深 한밤중까지 夜， 기다리세요. 点亮一 선량 根 하나를 火 켜거나 柴，或者注 아니면 视一个 희미한 微弱的 빛점을 光 응시해 点， 보세요. 比如 예를 들면 电视机的 TV 待机 대기등 灯， 같은 거요. 然后 그리고 盯着 눈 它 깜빡이지 看。 말고 그걸别 계속 眨眼。 쳐다보세요. 过不 몇 了 초 几秒 지나지 钟， 않아 你会 여러분은 发 그 现那个 빛점이 光点 움직인다는 걸 在 발견할 动， 거예요. 它会左 좌우로 摇右晃， 흔들리고 甚至 심지어 画 원을 圈 그리기도 할 圈， 겁니다. 并不 빛점에 是 다리가 光点 생겨서 长 그런 了 게 腿， 아니고요. 而是 바로 你的 여러분의 眼球 안구 肌肉 근육이 在微不 미세하게 可察 떨리고 的 있기 颤抖。 때문입니다. 在没有 어떤 任何参 창조물도 照物 없는 的黑 어둠 暗中， 속에서 你的大 여러분의 脑 뇌는 失去了 좌표계를 坐标 잃어버리는 系， 거죠. 于是 그래서 他把 뇌는 眼球的 안구의 颤 떨림을 动误判 물체의 成了物 움직임으로 体的运 오판하게 动， 됩니다. 加上 여기에 一点 약간의 点想 상상력이 象力， 더해지면 天哪，那 세상에 东西 저게 在向我 나한테 发信 신호를 号， 보내고 있어. 一颗无 아무것도 辜的 모르는 行 행성 星 하나가 瞬间就变 순식간에 成了正在进 정찰 行 임무 侦 중인 察 외계 任务的 우주선으로 外星飞 변해버리는 船。 겁니다. 但 하지만 是 여러분은 이렇게 니 말할会 수도 说 있죠. 那些 그럼 受过 훈련받은 训练的飞 조종사들은 行员 어떻다는 呢？ 거죠. 他们可 그들은 是专业 전문 的观察者， 관찰자잖아요. 他们总不 그들이야말로 会看 착각할 错 리 吧？ 없겠죠. 这是 이건 UFO UFO 迷们 마니어들이 最 가장 喜欢 좋아하는 的一张 비장의 王牌。 카드죠. 确实， 맞습니다. 飞行员有 조종사들은 着惊人 놀라운 的视 시력과 力和 반응 反应 속도를 速 가지고 度， 있습니다. 但这并 하지만 不意味 그렇다고 着 해서 他们的大 그들의 脑 뇌 结 구조가 构和我 우리와 们有什 다르다는 么不 뜻은 同。 아닙니다. 甚至 심지어 可以 이렇게 말할 说 수도 ， 있습니다. 正因为 바로 他们 그들이 处于 고속으로 高速运 움직이는 动的环 환경이 境 있기 中， 때문에 他们更 그들은 또 容易 다른 被 착시 另一 현상, 种幻 즉 觉欺 시차에 骗、 더 쉽게 视差。 속는다는 거죠.
여러분이 想象你坐 손살같이 在一 달리는 辆飞 고속열차에 驰的 앉아 高 있다고 铁 상상해 上， 보세요. 盯着 창밖 窗外 멀리 远 있는 处的 산을 山， 바라보면
近处的 가까이에 电 있는 线杆 정글들은 在飞速 엄청난 后 속도로 退， 뒤로 사라지고 而远 멀리 处的 있는 山 산은 마치 似乎 여러분과 在跟 함께 你一 움직이는 起移 것처럼 动。 보이죠. 如果你 만약 不知 그게 道那是 산이라는 一 걸 座山， 몰랐다면 你可能会觉得有个 거대한 巨大的 물체가 物体正在 당신과 跟 함께 你 날아다니는 伴 것처럼 飞。 느껴질 수도 있어요. 当这发 수만 生 피트 在几 상공에서 万英尺 이런 的 일이 高空， 발생하고 没有地 지상 面参 창조물이 照物， 없으며 只有 오직 云层 구름과 和星 별빛만 光时， 있다면 这种效 이런 应会被 효과는 放大 수없이 无数倍。 증폭될 거예요. 二战期 제2차 间， 세계대전 중 许多 많은 盟军 연합군 飞行员 조종사들이 报告 보고했어요. 说，看到了喷火 푸파이터를 战斗机， 보았다고요. 一种发光 빛나는 的小 작은 球， 부채가 紧紧 자신들의 咬住 비행기 他们的 날개의 机翼， 바싹부터 甩 아무리 都甩 힘들어도 不掉。 떨어지지 않았대요. 有些 어떤 可能 것들은 确 실제로 实是 정전기 静电 현상이었을 现 수도 象， 있지만 但更多的可 대부분은 能只是 행성 行星反 반사광이거나 光，或者是他 아니면 们自己 조종석 座舱 덮개의 罩上的划 흠집이었을 痕， 거예요. 在视差 시차 的作 효과 用下 때문에 变成了死 끈질기게 缠 따라붙는 烂打的 적기로 敌 보였을 机。 뿐이죠. 甚至在 심지어 今天， 오늘날에도 当一位 어떤 飞行 조종사가 员说 말하기를 那 저 个物 물체가 体以 엄청난 惊人 속도로 的速 구름 度在 사이를 云 뚫고 层中穿 지나갔어요. 梭时， 라고 할 때 很有可 사실은 能 그 只是因为 조종사가 它在 선회하고 转弯， 있었고 而那个 적지에 静止的 있던 物 그 体， 물체 比如一 예를 个 들어 探 기상 空气 관측 球， 기구가 相对于 배경 背景 구름에 云 대해 层的移 움직이는 动， 것이 被他 그의 的大 뇌에 脑 의해 错误 잘못 地解 해석되어 读成了物 물체 体 자체의 本 고속 身的 운동으로 高速 인식되었을 运 가능성이 动， 커요. 所以 그래서 这就引出了那 궁극적인 个终极 질문이 的问题： 생기죠. 为什么 외계 外星 우주선은 飞船 왜 总是恰 항상 好出现 카메라 在相 초점 机对 범위 焦范围 밖에 之外？ 나타나는 걸까요? 为什么它 왜 们总是 항상 处于那 어딘가 种 모르게 似是而非的 모호한 模 흐릿한 糊 영역에 地 머무는 带？ 걸까요? 这也 이건 许不 우연이 是 아닐 巧 수도 合， 있어요. 也许正如 아마도 雅克瓦 자크발레가 莱所暗示的， 암시했듯이 这正是 이것이 这 바로 种 이런 现象的 현상의 本质。 본질일 거예요. 它们就像 그들은 是量 양자 子力 역학의 学中的 예시와 粒子， 같아요. 一旦你 당신이 试图 고해상도 用高 장비로 清设备去 그것을 测量 측정하려고 它， 하면 它就 그것은 坍缩成了 평범한 平庸的解 설명으로 释。 변하고 말죠. 而当你 하지만 放松警 경계를 惕， 늦추고 用充满 편견과 偏见和 환상으로 幻觉 가득 的 찬 人眼 인간의 去 눈으로 观察 관찰할 时， 때 它就 그것은 展现 믿을 出 수 不 없는 可思 신비로운 议的 현상을 神迹。 보여줘요. 这是一 이건 场 고양이와 猫鼠 쥐의 游戏， 게임이에요. 而我 그리고 们的 우리의 感知 지각 系统 시스템이 就是那 바로 个被玩弄的 놀림당하는 老 쥐인 鼠。 셈이죠. 但是， 하지만 如 단순히 果 지각 仅仅是 오류에 感知错误， 불과하다면 那我们 그렇다면 该 우리는 如何 다음을 解 어떻게 释那 설명해야 些 할까요? 不仅被 인간의 人眼 눈뿐만 看到， 아니라 还被最先 최첨단 进的雷 레이더에도 达锁定 포착된 的物 물체들을 体？ 말이에요. 当一个东西不仅骗过了你 거짓말쟁이인 那个爱撒 당신의 谎的大 뇌뿐만 脑， 아니라 还骗过了那 차갑고 台冷冰冰 냉정하며 不讲 오직 情面、 데이터만을 只 인식하는 认数据 위상 的 대열 相控阵 레이더마저 雷达时， 숨긴다면 事情的 상황의 性质就 본질은 变了。 달라지죠. 如果我 만약 们的 우리의 眼 눈을 睛不可 믿을 수 信， 없다면 那我们就 우리는 只 오직 能 물리 相信物 법칙만을 理 믿을 定律。 수밖에 없어요. 但如果 하지만 接 이 下来 어제 的故事 이야기가 是真的， 사실이라면 那么这 이 群不速之 불청객들은 客似乎不 우리의 仅 힘을 嘲笑了 비웃었을 我们的 뿐만 视力， 아니라 还顺便把 뉴턴과 牛顿和 아인슈타인의 爱因斯坦的 관습권까지 棺材板给掀 걷어차 翻 버린 了。 것 같아요. 因为有些 왜냐하면 东 어떤 西， 것들은 它是真 정말 的在物理 물리적인 层面上 차원에서 做到了不可 불가능을 能。 해냈거든요. 现在 이제 我们要把 우리는 心理学 심리학 课本 교과서를 扔进 파쇄기에 碎纸 넣고 机，然后翻开 물리책을 物理 펼쳐야 할 书。 거예요. 但在此 하지만 之 그 前， 전에 请先准备 아스피린 好几 몇 片 알을 阿司匹 준비해 林， 주세요. 因为接下来的 이어질 内容 내용은 可能会 아마 让你感觉 당신이 牛顿 뉴턴의 棺材板 관뚜껑에 上的 박힌 钉子 못들이 正在 하나씩 一颗 뛰어나오는 颗 듯한 崩 기분을 出来。 느끼게 할 테니까요. 如果之前的章节 만약이전에 장제이 是在 씨가 讨论看错 잘못 了， 보거나 너무 或者 많이 想 생각한 多了， 것이었다면 那么2004 2004年 년 11月 11월 14日发生在 샌디에이고 圣地亚 해안 哥海岸 근처에서 附近的 벌어진 事 일은 情，就是一场 그야말로 不折 빼도 不 박도 扣的数 못하는 据 데이터 屠杀。 학살극이었죠. 那天， 그날 美 미 国海 해군 军尼米兹 니미츠 号航母战 항공모함 斗群正 전투단은 在进 훈련 行演习， 중이었어요. 天 하늘은 空 마치 蓝得像 포토샵으로 PS 보정한 过 것처럼 一样， 파랬고 能见 시야는 度好 너무 的， 좋아서 能让你 수십 看 킬로미터 清 떨어진 几十公 갈매기의 里外海 표정까지 鸥 볼 的 수 表 있을 情。 정도였죠. 这绝 이건 不是 결코 那 비가 种阴雨 부슬부슬 绵绵 내리고 、容易把 등대를 灯 UFO로 塔看 착각하기 成 쉬운 飞碟 그런 的鬼 끔찍한 天 날씨가 气。 아니었어요. 大卫·弗 데이비드 拉沃中 프레이머 校和 소령과 吉姆·斯莱特 짐 少校 슬레이트
正驾驶着 FA-18 超级大黄蜂战机在天上闲逛。突然，他们接到了普林斯顿号巡洋舰的呼叫。
语气中 목소리에는 带着一丝 드물게 罕见的 불안감이 焦 묻어 虑。 있었죠. 雷达操作员已经 조작병은 在 며칠 屏幕 동안 上看了 화면에서 好几天 이상한 怪事了。 현상들을 有些 목격했어요. 物体从 어떤 24,000 물체들은 米的高 24,000m 空 상공에서 瞬间跌 순식간에 落到海 해수면으로 平面， 떨어졌고 然后像 그러고는 无所 할 일 事 없는 事的鱿 오징어처럼 鱼一样 공중에 悬停。 멈춰 서 있었죠. 当弗拉沃 프레이버 飞 소령이 到指 지정된 定坐 좌표로 标 날아갔을 时， 때 他往 그는 海面 해수면을 看去， 내려다보았어요. 在翻腾的白浪上方漂浮着一个东西， 있었는데 它大概 길이는 有 대략 12米 12m 长， 정도였죠. 差不多是一架战斗机的大小，通 온통 体雪 새하얀 白， 색이었고요. 呈椭 타원형 圆形， 모양이었죠. 没有任 날개도 何机翼， 없었고요. 没有 꼬리 尾 날개도 翼， 없었죠. 没有 공기 进气 흡입구도 口， 없었어요. 也没有那个 빌어먹을 该死的 배기구도 排气管， 없었죠. 它就 마치 像是一 거대한 颗巨 하얀 大的白色 다크사탕 薄荷糖， 같았달까요? 被某 넌 种 보이지 看不 않는 见的 힘에 力 의해 量粘 공중에 在了 붙어 空 있는 中。 듯했죠. 如果 이게 这还 아직 不够 충분히 怪异的 기이하지 话， 않다면 接下来的 다음 몇 几分 분 钟 동안 ，这颗薄荷糖上演了一场让所有航空工程师都想 모양으로 辞职 돌아가 回老 농사나 家 짓고 种地 쉽게 的表 만들 演。 정도였죠. 当弗拉沃试图把战机俯冲下 전투기를 去看个 자세히 究竟 살펴보려 时， 할 때 那个 그 物体 물체는 模 그의 仿了他的 움직임을 动作， 모방했어요. 它开 그가 始上 상승하기 升， 시작하자 就像是 마치 在跟他 그와 玩一 거울 种镜 게임을 子 하는 游 것 戏。 같았죠. 然后， 그러다 当弗拉 플레버가 沃 그를 试图截击 추격하려고 他 했을 时， 때 那东 그 西瞬 물체는 间加 순식간에 速， 가속했어요. 甚至不是那 하는 种 소리와 함께 嗖的 날아간 一声 것도 飞走， 아니었고요. 而是像 마치 子弹 총알처럼 一样凭 허공에서 空消失了。 사라져버렸죠. 我是真的 저는 从来 그런 没见 가속 过那种 방식을 加 본 速 적이 方式。 없어요. 弗拉沃 플레버는 后来 나중에 回忆道， 회상했어요. 它就像是一颗乒乓球撞在 벽에 墙上那样 부딪혔다가 反弹。 튕겨나가는 것처럼요. 几秒 몇 钟 초 后， 후 普林斯顿号的 프린스턴호의 雷达 레이더가 再次 다시 捕捉 그를 到了它。 포착했죠. 它已经出现在了100公里之外的 떨어진 预 예정 定集 직결 合 지점에 点。 나타났어요. 请停 잠깐 下来， 멈춰서 让我们用计算 계산기로 器敲 이 一下 사건 这 뒤에 背后 숨겨진 的物 물리적 理意 의미를 义。 따져봅시다. 在不到1 1초도 秒 안 钟 되는 的时间 시간에 里，移动 100km를 100公里， 이동하는 것. 这种 이런 加速度 가속도는 已经 빠르다는 超出了 범주를 快的 넘어선 范畴。 것이죠. 如果 만약 这是一 이것이 个实体 실체적인 物体， 물체였다면 它所 그가 承 견뎌야 受的 했을 过载 과부하는 可能达到了数 수천지에 千个 달했을 G。 겁니다. 为了 좀 让 더 你有 이해를 个 돕기 概 위해 念， 말이죠. 当你坐过 롤러코스터를 山 탔을 车 때 ，觉得要把午 점심을 饭 토할 것 吐出 같은 来时， 기분이 들 때 你大概 당신은 承 대략 受了 3, 3到 4g을 4 견딘 个 G。 셈이에요. 战斗机 전투기 飞行员 조종사는 经过 혹독한 魔鬼 훈련을 训练， 거쳐 穿上 특수 抗和 비행복을 服， 입고 拼了 죽을 老 힘을 命 다해 能承受 나인지를 9个 견뎌낼 수 G， 있죠. 再 그 多一点就 이상은 会昏 의식을 迷。 잃을 거예요. 哪怕是 가장 最坚 견고한 固的导弹， 미사일조차도 也就是能 기껏해야 扛住 수십지를 几 견딜 十 수 个 있을 G。 뿐이에요. 数千个 수천지라는 게 G 是 대체 什么 어떤 概念？ 개념일까요? 如果 만약 在 저 那 미트 个 사탕 薄 같은 荷 물체 糖 안에 里坐着一个 초록색 绿色 외계인 的外 꼬마가 星 타고 小人， 있었다면 在那 그 一瞬间的 순간적인 加速 가속 中，他不 그는 会只是 단순히 死 죽지 掉， 않았을 거예요. 他会瞬间变成一滩厚度 순식간에 ，只有 겨우 몇 几微米 마이크로미터에 的 불과한 分子 분자 火 재무로 将 변해서 均匀地 뒷부분 涂在 격벽에 后舱 균일하게 壁上， 발렸겠죠. 就算 심지어 是 순수한 纯 전자 电子 부품이라 元件， 할지라도 也会被 이 这种 미친 狂暴 듯한 的力 힘에 量 눌려 压 가루가 成粉末 되었을 。 거예요. 这东 이 西不 물체는 仅 그저 仅是在 날아다니는 게 飞， 아니에요. 它是在 관성의 羞辱 법칙을 惯性定 조롱하고 律。 있죠. 但这 하지만 이게 还 다가 不 아니었어요. 是最让物理学 물리학자들을 家 가장 头 골치 秃的 아프게 地 하는 方。 부분은요. 最恐 가장 怖 소름 的是 끼치는 声 건 音， 소리예요. 或者 아니, 说没有 소리가 声 없다는 音。 거죠. 任何在大 대기권 气层 내에서 中以超音速 초음속으로 移动的 이동하는 物体 물체는 都会不可避 필연적으로 免地制造 충격파를 出激 만들게 波， 됩니다. 这就 그게 是 바로 音爆。 손익분리죠. 当你听 전투기가 到 머리 战 위로 斗 지나갈 机 때 从头顶 들리는 掠过 그 时的那种 엄청난 巨响， 비음이요. 那就是 그건 空 공기가 气被 거칠게 粗暴 밀려날 推 때 开时 내는 的尖 비명 叫。 소리예요. 想象一只 파리가 苍 아비비에 蝇撞上 부딪히는 挡 걸 风玻 상상해 璃， 보세요. 现 이제 在 그 想象 파리가 那只 강철로 苍蝇是钢 만들어졌다고 铁 상상해 做的， 보세요. 重达 무게는 几 몇 톤이나 吨， 나가죠. 而那块挡 그리고 风 그 玻璃就是 아비비는 空气。 공기인 거죠. 当它以 그게 几 음속의 十倍 수십 音 배 速 속도로 撞击 공기와 空气 충돌할 时， 때 那股 그 能 에너지는 量是惊 상상을 人 초월할 的。 정도예요. 这 이 颗薄 민트 荷 사탕 糖 같은 以 물체는 高超音速 극초음속으로 在移 움직이고 动， 있었어요. 在
但没有 하지만 产生 어떠한 任何 손익분도 音爆， 발생시키지 않았죠. 也没有在海 해수면에는 面上 거대한 激起巨 충격파도 大的冲 일으키지 击波。 않았고요.
它就像是一个幽灵，穿过空气却不惊动空气。这怎么可能？它好像并不是在我们的空气中飞行，而是在某种包裹着它的真空气泡里滑行。或者用一个更让人起鸡皮疙瘩的比喻，就像是你用鼠标指针在电脑屏幕上移动一样。鼠标指针没有质量，不受阻力影响，它可以瞬间从屏幕左下角跳到右上角，而不必担心惯性把显示器撞坏。如果这些物体掌握了这种技术，不管是反重力还是操纵时空度规，那它们所消耗的能量是天文数字级的。要把一个 F18 大小的物体瞬间加速到那种程度，如果不违反能量守恒定律，所需的能量可能相当于在那个瞬间引爆了一颗战术核弹。如果是这样，为什么它没有发光发热，把周围的一切都烤熟？为什么它的红外特征看起来只是微温的？这简直是在对热力学第二定律竖中指。面对这种不可能的物理学，即使是最顽固的怀疑论者，也不得不开始寻找其他的解释。因为如果这东西真的存在，那就意味着我们现有的物理学课本大概只能拿来当厕纸了。所以有没有一种可能，这一切其实并没有真的发生，或者说并没有发生在物理世界里？也许那个骗过了飞行员眼睛，甚至骗过了雷达屏幕的东西，并不是一个有着质量和体积的飞船，而是一个极其狡猾的存在于电子系统内部的幽灵。这就把我们带到了现代战争最阴暗的角落——电子战与传感器欺骗。也许那个薄荷糖只是有人在雷达屏幕上画出来的一个幻像素。在我们把物理学教科书扔进壁炉之前，也许我们应该先检查一下我们的眼睛是不是脏了。这就像是你半夜在厨房看到一只巨大的蟑螂，吓得魂飞魄散，结果开灯一看，那是你昨天掉在地上的葡萄干。有时候所谓的神迹，只是你的感知系统在跟你开的一个低级玩笑。而在现代战争中，这个玩笑的制造者不再是葡萄干，而是那些价值数百万美元、极其复杂但也极其敏感的传感器。欢迎来到网络侦探的世界。在这个世界的地下室里，坐着一群像米克韦斯特这样的人，他们不是情报局特工，也不是那种相信地球是平的阴谋论者，他们通常是退役的游戏程序员、光学发烧友，或者只是那种极其擅长找茬的理工男。他们的武器不是红外摄像机，而是三角函数和 Adobe After Effects。当五角大楼发布那些令人瞠目结舌的 UFO 视频时，全世界都在惊呼外星人，而这些家伙却在盯着屏幕上的像素点说：“等等，那个反光好像有点不对劲。”拿那段著名的 Gimbal 视频来说吧，在那段黑白的红外录像中，一个看起来像飞碟的东西在云层上方平稳飞行。
然后突然做了一个诡异的旋转动作，就像是在向下面的飞机炫技。飞行员惊呼：“看那东西在转！”但是米克韦斯特和他的朋友们指出了一个令人尴尬的可能性：转动的可能并不是那个物体，而是摄像机本身。这些战机上装备的红外瞄准吊舱是一个极其精密的光学系统，装在一个可以自由转动的万向节上。为了追踪快速移动的目标，这个万向节需要不断调整角度。当它转到一个特定的机械极限时，整个摄像头必须快速地翻个身，才能继续追踪。这就是所谓的万向节锁死后的重置动作。如果你仔细观察视频背景中的云层和噪点，你会发现它们是跟着那个物体一起旋转的。这就像是你拿着相机在旋转，但你却以为是世界在颠倒。所以那个让全世界震惊的飞碟机动，可能只是一个昂贵的摄像机正在纠正自己的颈椎病。还记得那些让人毛骨悚然的三角形 UFO 吗？比如前几年那段在海军驱逐舰甲板上拍到的视频，夜视仪里几个绿色的三角形在空中盘旋。这一次解释更加简单粗暴，散焦。如果你是一个摄影爱好者，你就会知道，当你把焦距对得一塌糊涂时，远处的光点就会变成一个个模糊的光斑，而这个光斑的形状并不取决于光源本身，而是取决于你镜头光圈的形状。恰好某些夜视仪的光圈就是三角形的。米克韦斯特做了一个实验，他在自家后院用同样的夜视仪把焦距调虚，然后去拍天上的星星。结果呢，他得到了一整个天空的绿色三角形舰队。如果把焦距调回来，那些所谓的外星飞船瞬间变回了普通的飞机、频闪灯和遥远的恒星。这就是散焦效应。它把普通的波音737变成了来自泽塔星系的入侵者，仅仅是因为摄像师手抖了一下。但这还不是最糟糕的，更让人细思极恐的是，有些时候那些出现在雷达上的 UFO 可能真的是被制造出来的。雷达系统本质上就是一个在暴风雪中听声音的盲人，它向外发出无线电波，然后听回声。如果听到了回声，它就在屏幕上画一个点，这就给了骗子可乘之机。只要你往暴风雪里扔一块石头，或者用一个喇叭模仿回声，那个盲人就会以为前面有人。这种技术有个很酷的名字，叫电子欺骗。美国海军早就开发了一种叫做复仇女神的系统，它可以通过发射特定的电子信号诱骗敌人的雷达，让对方以为有一整支庞大的舰队正在逼近，或者制造出几十个做着疯狂机动动作的幽灵目标。如果在2004年的那场演习中，有人正在测试这种能够欺骗最先进雷达的黑科技呢？
这就 이것이 能完 완벽하게 美 설명해 解 줄 释 겁니다. 为什么 왜 雷达 레이더 操作员 관제사들이 看到了那些瞬间从太 우주에서 空掉 떨어진 下来的 물체를 物体， 보았는지 말이죠. 那不是 그것은 物理 물리적인 移 움직임이 动， 아니라 那是电子信 전자신호의 号的跳 급변이었던 变， 거죠. 就像是在 마치 电脑 컴퓨터 屏幕上 화면에서 移动 마우스를 鼠标光 커서처럼 标 움직이는 一样， 것과 같죠. 没有任 아무런 何 질량도 质量， 없고 自然也就 당연히 没有 관성도 关系。 없는 거죠. 好了， 좋아, 案子破 사건 了， 해결. 大家 다들 散了吧。 흩어져 怀疑论者 회의론자들이 拍拍 손뼉을 手 치며 说道 말했습니다. ：“但真 하지만 的 정말 破了 해결된 吗？ 걸까요? 这就 바로 是事情 여기서부터 变得 일이 真 정말 正 골치 棘手的 아파지기 地方。 시작합니다. 虽然像 미크 米克 웨스트와 韦斯特 같은 这样的分析 분석가들이 师，成功 많은 的给 영상에 很多视 성공적으로 频泼了 찬물을 冷水， 끼얹으며 把飞碟 미확인 还原 비행 成了飞 물체를 鸟、 세나 气球， 풍선 또는 或者 카메라 是摄像 고장으로 机的故障， 되돌렸지만 但依然有一 여전히 些核 몇몇 心案 핵심 例， 사례들은 像是 마치 顽固的 지독한 油 기름 渍一 때처럼 样，怎么 아무리 洗 씻어도 都洗不 지워지지 掉。 않습니다. 特别是 특히 2004 2004년의 年的尼米 니미츠 兹 사건이 事件。 그렇죠. 是 네 的， 맞아요. 你可以说 당신은 雷 레이더가 达是 전자 被电子欺 기만당했다고 骗了 말할 ， 수 있고 你 또 也 이렇게 可 말할 以 수도 있습니다. 说那个模糊的 흐릿한 视 영상은 频是摄 카메라 像头故障。 고장이라고요. 但是 하지만 你该怎么 클레버 解释 중령의 弗拉 그 沃 두 中 눈은 校那 어떻게 双肉眼？ 설명하시겠어요? 这可是4 이것은 个训练 4명의 有素的 숙련된 飞行员， 파일럿이 在晴朗的 맑은 白天， 대낮에 用4 각기 双眼 다른 睛 각도에서 从不 네 同的 쌍의 角 눈으로 度亲 그 眼看 하얀색 到了那个 바카사탕 白 같은 色的 물체를 薄 직접 荷 목격한 糖。 것입니다. 他们看到 그들은 它在 그것이 海 해수면 面 위로 上 물보라를 激起 일으키는 了 것을 浪花， 보았습니다. 意味着 이것은 它 그것이 是实 실체라는 体 것을 的， 의미하죠. 不是 빛이나 光影。 그림자가 아니고요. 他们 그들은 看到 그것이 它模 비행기의 仿飞 움직임을 机的 흉내내는 动 것을 作， 보았고 然 그 后 후 凭 허공으로 空 사라지는 消 것을 失。 보았습니다. 没有任何已 어떤 知的 알려진 电子 전자 欺 기만 骗技术 기술도 能在晴 맑은 朗的白天 대낮에 制造出一个 육안으로 肉 볼 眼 수 可 있으며 见，还能激 심지어 起浪 물보라까지 花的 일으키는 实体 실제 幻 환상을 想。 만들어낼 수는 없습니다. 除非那 그 个技 기술이 术已 홀로그램 经先 수준으로 进到 발전한 게 了全 아니라면 息投影 투영과 加 장막 立场 제어까지 控 가능한 制的地 수준이라면 步， 말이죠. 那 그건 基本 기본적으로 上和 외계 外星 기술과 科 다를 바 技 없죠. 也没什 거의 么 다를 区 게 别了。 없을 거예요. 这就是 이것이 所 바로 谓的 이른바 多传感器 가중센서 数据 데이터 融合 융합 困境。 딜레마입니다. 当 레이더, 雷达、 적외선 카메라, 红外吊 호드 舱和飞 그리고 行员 조종사가 同时 동시에 看到 같은 同 물체를 一 보고 个东 있는데 西在做不可能 불가능한 的 일을 事 하고 情时， 있다면 我们就 우리는 不能 단순히 简单的 시스템 用系 고장으로 统故障来打 얼버무릴 수 发了。 없게 됩니다. 不可能所有 모든 的系统， 시스템이 包括人 심지어 的大 인간의 脑， 뇌까지도 都在同一 같은 秒 시간 钟以同一 같은 种 방식으로 方式 고장 发 났을 生了 리는 故障。 없잖아요. 这 이로써 就把 우리는 我 아주 们逼到了一个 불편한 非常 상황에 不舒服的 놓이게 角落。 됩니다. 如果在 만약 剔除了 모든 所有的 풍선, 气球、无人机、 드론, 镜 렌즈 头反 플레이어, 光、电子 전자 干 간섭 扰和 그리고 鸟群 새떼를 之 다 后， 제거하고도 依然剩 여전히 下那么 설명할 几 수 个 없는 无 몇 法 가지 解释的 사례들이 案例。 남아 있다면 那么， 우리는 我们还 대체 能往哪 어디를 里 봐야 看？ 할까요? 也许 어쩌면 우리가 我们一 지금까지 直 쭉 以来的 잘못된 方 방향을 向 보고 都 있었던 错 건 了。 아닐까요? 我们一 우리는 直在 계속해서 问 그들이 他们 어느 来自 행성에서 哪颗 왔는지 星球， 물어봤죠. 仿 마치 佛这只是一个 단순히 简单 성간 的 여행의 星际旅 문제인 行问题。 것처럼요. 但如 하지만 果他 그들이 们 애초에 压根就不是 우주선을 坐着 타고 飞 온 船 게 来的呢？ 아니라면요. 如果 만약 他们 그들의 的来 기원이 源比另一 다른 个星球 행성보다 更加 훨씬 离奇， 기이하고 更加令 훨씬 人 더 费 이해하기 解呢？ 어렵다면요. 为了寻 답을 找 찾기 答案， 위해 我们需要 우리는 去 한 拜访一位 프랑스인을 法国 찾아가야 人。 합니다. 他并 그는 不关 우주선의 心 엔진 飞 같은 船的 것엔 引擎 관심이 马力， 없었습니다. 他 그가 关心的是 관심을 神 가진 건 话、 신화 精灵 속도죠. 以及那些隐藏在 현실의 现实 장막 帷幕 뒤에 背后的 숨겨진 操纵者。 조종자들이었습니다. 在这个 이 故事里， 이야기에서 我们一直 우리는 假设 항상 那些驾驶 반짝이는 着闪亮 우주선을 飞船的 조종하는 家伙， 그들이 就像是一 마치 群 성간 星际 버전의 版的哥伦布， 콜럼버스처럼 从遥远的 머나먼 某颗 행성에서 行星启程， 출발해서 穿越茫 광활한 茫宇 우주를 宙， 가로질러 只为了 그저 来 지구에 地 와서 球吓 소들을 唬一 좀 下奶 놀라게 牛， 하거나 或者给 아니면 我们 우리 的战斗 전투기 机飞行员 조종사들에게 上一堂 굴욕적인 羞 물리학 辱 수업을 性的 해주러 物理 온다고 课。 가정했었죠. 这就引 여기서 出了那 유명한 个著 페르미 名的 역설이 费米 나옵니다. 悖论。 만약 如果宇 우주에 宙中 외계인이 到处都是外星 가득하다면 人，
那他 대체 们到 그들은 底在 어디에 哪 있는 儿？ 걸까요? 而对于 UFO UFO 研究者 연구자들에게 来说， 있어서는 这个 이 问题 문제는 变成了 훨씬 더 更尴尬 난감한 的 반대 反面。 상황이 되었죠.
既然他们 그들이 已 이미 经来了， 왔는데도 말이죠. 为什么 왜 他们 그들은 表现得 마치 像 한 一群 무리에 永远 영원히 在 주차 找 공간을 停车 찾기만 位， 하고 却 정작 从不 주차는 하지 停 않는 车的游 관광객처럼 客？ 행동할까요? 让我们面对 솔직히 现实吧。 말해봅시다. 作为星 성간 际旅行者， 여행자로서 他们的 그들의 行为 행동은 简直毫 도무지 无 말이 逻 안 辑。 됩니다. 首先是 우선은 距 거리 离问题， 문제입니다. 即使是 우리에게 离 가장 我们 가까운 最近 행성인 的恒 프록시마 星比邻 센타우리 星， 별빛조차도 光也要跑上4 4년이나 年。 걸린다고요. 如果他 만약 们 그들이 用常 일반적인 规 동력을 动力， 사용한다면 这趟 이 旅程 여행은 得花 수만 上 년이 几万 걸릴 年。 겁니다. 哪怕他 설령 们 그들이 掌握了 초광速 超光 기술을 速技术， 터득했더라도 花这 그렇게 么 큰 大力 노력을 气 들여 跑 여기까지 过来， 왔는데 就为了在 몇 某个 단 偏僻的玉米 옥수수밭에 地里压个圈 원형 儿， 자국을 或 남기거나 者 혹은 在希尔夫妇 헬부부의 的车 자동차 尾箱上 트렁크에 몇 留 개의 几 집 个光 자국을 点， 남기려고 这不 이건 合 말이 안 理， 됩니다. 这太 이건 浪 너무 费了。 낭비예요. 所以， 그렇다면 혹시 有没有 이런 一种 가능성은 可能， 없을까요? 我们一 우리가 开始 처음부터 就 방향을 搞 잘못 错了 잡았던 건 方向？ 아닐까요? 也许 어쩌면 他们 그들은 根 애초에 本就 여행을 没 하지 有旅 않았을 수도 行， 있습니다. 也许他 어쩌면 们一 그들은 直就 줄곧 在 여기 这 있었던 里。 거죠. 这就 바로 是雅 이때 克 자크 瓦莱 발레가 登场的 등장할 时候了。 차례입니다. 瓦莱是一 발레는 位法 프랑스 国计算 컴퓨터 机科学家， 과학자이자 也是天文学家。 천문학자입니다. 他在 그는 UFO 界 UFO계에서 是个 이다나 异 같은 类， 존재였죠. 他是那 그는 种不 단순히 仅会用 데이터로만 数据说 이야기하는 게 话， 아니라 还会 중세 引 신화 用中世 문헌까지 纪神 인용하는 话文献的人 사람이었습니다. 。斯皮尔 스티븐 伯 스필버그 格非 감독은 常喜 그의 欢他 이론을 的理 굉장히 论， 좋아했습니다. 甚至在 심지어 第3类 미지와의 接触里， 조우에서 那个名叫雷 나콤브라는 肯布 이름의 的 프랑스 法国科学家 과학자 角色， 캐릭터는 就是以 바로 瓦莱为 발레를 原 모델로 型创作 만들어진 的。 거죠. 瓦莱提出了一个让所有硬核、科幻 SF 迷 팬들을 都抓 경악하게 할 狂的 만한 观 주장을 点 내놓았습니다. ：UFO UFO는 根本 결코 不是 외계 外星 비행선이 飞船， 아니라는 겁니다. 至少 적어도 우리가 이해하는 不是我 그런 们 종류의 理解的 것이 那 아니라는 种 거죠. 驾驶着 볼트와 螺母和 너트로 螺栓 만들어진 构成的 금속 金属 비행선을 飞 몰고 船，从火 화성에서 星 날아온 飞来的 초록색 小 작은 绿 사람이 人。 아니라는 거죠. 瓦莱花了 발레는 几十 수십 年 년에 时间 걸쳐 研究 전 全 세계 球各 UFO 地的 보고서를 UFO 报告， 연구했습니다. 他发现 그는 了一个 놀라운 惊人的 패턴을 模式。 발견했죠. 这东西 이것은 不是 1947년에 1947 갑자기 年才 나타난 出 게 现 아니라는 的。 겁니다. 正如我们 우리가 在前面 앞에서 看到的， 보았듯이 从沈 신발의 括的 거대한 大棒 조개부터 到苏东坡的 소동파의 火炬， 횃불 再到 그리고 中世 중세 纪欧 유럽의 洲的 요정과 精灵和 악마에 恶魔， 이르기까지 这种 이 现象 현상은 수천 伴 년 随了 동안 人类几 인류와 千 함께해 年。 왔습니다. 最诡 가장 异 기이한 的 점은 是， 말이죠. 他们的 그들의 形 모습이 象总是随 항상 着人 인류의 类的技 기술과 术和 문화에 文 따라 化在进 진화한다는 化。 겁니다. 在凯尔 켈트 特神话里， 신화에서는 他们是把 사람들을 人 요정의 诱 나라로 拐到仙 유리하는 境的精灵； 정령이었고 在中 중세 世纪， 시대에는 他们是会飞 날아다니는 的魅魔； 서큐버스였죠. 在19世纪 19세기 末， 말 当人类 인류가 刚 막 发明飞 비행선을 艇时， 발명했을 때 他们变 그들은 成了 신비한 神 유령 秘的幽 비행선으로 灵飞艇； 변모했습니다. 而在 그리고 火箭 로켓 时代， 시대에는 他们变 그들은 成了 비행 飞 접시가 碟。 되었죠. 这 이 东西是个 존재는 变 마치 色 카멜레온 龙， 같아요. 它总是 항상 穿 그 着那个 시대 时代 인류가 人类刚好 겨우 能理 이해할 수 解， 있지만 但又无 설명할 수는 法解 없는 释的 복장을 戏 하고 服出 나타난다는 现。 겁니다. 瓦莱 발레는 称之 이것을 为 통제 控制系统。 시스템이라고 부릅니다. 想想 온도 恒温 조절기를 器， 떠올려 보세요. 恒温器的 온도 作用 조절기의 就是 역할은 当房 방이 间太 너무 冷 추울 时 때 打开暖 난방을 气， 켜고 太 너무 热时 더울 打 때 开冷 냉방을 气， 켜는 것이죠. 让温度 온도를 始 항상 终维 일정 持在一 범위로 个范围 유지시키는 内。 겁니다. 瓦莱 발레는 认 이렇게 为 생각합니다. UFO 可能 UFO는 就是 아마도 地 지구 球或者 또는 某种更 어떤 高的 더 意 높은 识层级， 의식계층이 用来 인류의 调节 믿음과 人类 인식을 信 조절하기 仰 위해 和 사용하는 认 온도 知的恒 조절기일지도 温器。 모른다고요. 当人类 인류가 太迷 종교에 信 너무 宗教 집착할 时， 때 他就 그는 展示出 기술적인 技术的 기적을 奇迹， 보여주고 像神 마치 迹 신의 一样。 기적처럼 보이게 하죠. 当人类 인류가 太迷信唯 유물론적인 物主义 과학에 科 너무 学时， 빠져들 때 他就 그는 展 원리 示出 법칙에 违反 위배되는 物理定 터무니없는 律的 현상들을 荒谬， 보여주고 像 마치 魔 마법처럼 法一 보이게 样。 합니다. 他的 그의 目的 목적은 不是入 침공도 侵， 아니고 也不是 접촉도 接触， 아닙니다. 而是 바로 困惑。 혼란입니다. 通过不断的 끊임없는 困 혼란을 惑， 통해 他在一种 그는 潜意识的层 잠재의식적인 面上 수준에서 操纵 인류 着人 문명의 类文 발전 明的 방향을 发展 조종하고 方向， 있습니다. 迫使 우리로 我们去 하여금 思 우리가
考那 이해할 수 些 있는 超出 범위를 我 벗어난 们理 것들에 解 대해 范围 생각하게끔 的事 강요하는 情。 거죠. 这听起 좀 来很玄乎， 황당하게 对吧？ 들리죠.
但你 하지만 想 힐 想 부부의 谢尔 겪은 夫 일을 妇的 한번 遭遇， 생각해 보세요. 那些外星人对他们做的 외계인들이 所 그들에게 谓的 했다는 医疗实验， 실험, 用一根巨 배꼽에 大的 거대한 针刺 바늘을 进 찔러 肚 넣어 脐来检 임신 查怀 여부를 孕。 확인했다는 겁니다. 这种 이런 检查 검사 方式 방식은 不 잔인할 仅 뿐만 残忍， 아니라 而且在医学 의학적으로도 上 극히 极其原始 원시적이고 和荒谬。 터무니없습니다. 如果是 만약 能 성계를 跨越 넘나들 수 星系 있는 的文明， 문명이라면 难道连 핵자기 个核 공명 磁共振 장치조차 都没有吗？ 없을까요? 瓦莱 발레는 认 이렇게 为， 주장합니다. 这种 이런 荒谬性 터무니없음이 正 바로 是关键。 핵심입니다. 这种 이 荒谬是有 터무니없음은 意为之 의도적인 的。 것이죠. 如果 만약 他们 그들이 表现 너무 得太 합리적으로 合理， 행동한다면 比如 예를 正 들어 式着 백악관 陆在 잔디밭에 白宫草 공식적으로 坪， 착륙한다면 我们会 우리는 恐 공황 상태에 慌或 빠지거나 者 즉시 直接 전쟁을 开 시작할 战。 겁니다. 如果 만약 他们 그들이 完 전혀 全不 나타나지 出现， 않는다면 我们会 우리는 沉溺 자신의 于自 무지에 己的 빠져 无 지낼 知。 겁니다. 所以， 그래서 他们选 그들은 择 이런 这种 높은 高 모호성을 奇 띠는 异性的 방식을 方式， 선택했죠. 不仅 물리 违 법칙을 反物 위반할 理 뿐만 定律， 아니라 还违反 논리까지 逻辑。 위반합니다. 他们就 그들은 像是 마치 禅宗里 선불교의 的 공안 公案， 같아요. 给你 풀 一 수 个 없는 无解的 수수께끼를 谜题。 던져주는 거죠. 唯一的 유일한 目的 목적은 是为了 당신의 打破你 사고방식의 思维的 조세를 枷 부수는 锁。 것입니다. 为了 이 理 점을 解这一 이해하기 点， 위해 让我们做 사고 一个思 실험을 想实验。 해봅시다. 想象你 당신이 是花 정원의 园里的一 개미라고 只蚂 상상해 蚁。 보세요. 有一 어느 天， 날 한 사람이 一个人拿 레이저 着一个激 포인터를 光笔 들고 在你面前 당신 的地上 앞땅바닥에 投射 빨간 出一 점을 个红点。 비춥니다. 对于你来说， 당신에게는 那个 그 红 빨간 点是个 점이 奇迹。 기적입니다. 它没有 냄새도 气味， 없고 没有实 실체도 体， 없죠. 它可以瞬 순식간에 间移动， 이동할 수 있고 甚至可 심지어 以穿 고체를 过 통과할 固 수도 体。 있습니다. 它违反了 점은 你作为一 개미인 只 당신이 蚂蚁所理解的 이해하는 所 모든 有物 물리 理定 법칙을 律。 위반하죠. 你可以 당신은 花一辈 평생을 子 바쳐 去 그 研究那 빨간 个 점의 红点的 움직임 运动 궤적을 轨迹， 연구하고 试图 그것의 找 추진 出它 시스템을 的推 찾아내려고 进 노력할 系 수 统。 있습니다. 但 하지만 你永 당신은 远 절대 找 찾을 不 수 到， 없을 겁니다. 因为那个 왜냐하면 红 그 点 빨간 并 점은 不在你 당신의 的 차원에 维 있지 度 않기 里， 때문이죠. 它是一个 그것은 来自 더 更 높은 高维 차원에서 度的 온 投射。 투영입니다. 瓦莱 발레는 认 이렇게 为， 생각합니다. 我们 우리가 可 바로 能 그 就是那 개미일 些 수도 蚂 있다고 蚁， 말이죠. 而 그리고 UFO UFO는 就是 그 那只高 고차원 维生 존재의 物 손에 手里的 들린 激 레이저 光笔。 포인터인 거죠. 它们可能 그들은 来自 다른 另一个 차원에서 维度， 왔거나 或者是 아니면 平 평행 行宇 우주에서 宙。 왔을 수도 있습니다. 瓦莱甚 발레는 至 심지어 用了一个 오래된 古 단어를 老的词 사용했죠. 来称呼那 그곳을 个地方 마고니아라고 马勾尼亚。 부르면서 말이죠. 这是 이는 中世纪 중세 传 전설에 说中 나오는 一个位 구름 于 위에 云端之 위치한 上的国度。 왕국입니다. 据说 그곳 那里的 사람들은 人会驾着 비행선을 飞 타고 船 와서 来偷 지구의 地球 작물을 的庄 훔쳐간다고 稼。 합니다. 如果 만약 这就是 이것이 真相， 진실이라면 那么所 모든 有的谜题 수수께끼가 都迎 저절로 刃而 풀리게 解了。 됩니다. 为什么 왜 他们 그들이 能瞬间 순식간에 加速？ 가속할 수 있는지. 因为激 레이저 光笔的 포인터의 光 비점은 点移 이동하는데 动不需 에너지가 要 필요 能量。 없으니까요. 为什 왜 么他 그들은 们能 물체를 穿透 뚫고 物 지나갈 수 体？ 있을까요? 因为他 왜냐면 们只 그들은 是 그저 三维 3차원 空 공간 间里 속의 的 투영체일 投影。 뿐이거든요. 为什 왜 么他们 그들은 看 항상 起来 흐릿하게 总 보이는 是模 걸까요? 糊不清？ 불분명하게요. 因为他们 그들은 이 并不 현실에 完全 완전히 属 속해 于这 있지 个 않기 现实。 때문이죠. 这也解 이것이 释 바로 了 해상도의 分辨率 저주를 的诅 설명해 咒。 줍니다. 你不可 환영을 能拍 선명하게 清楚 찍을 一个 수는 幻 없다는 影， 거죠. 就像 마치 你不可能用 무지개를 网 그물로 兜 잡을 去 수 捕捉 없는 彩 것과 虹一样。 마찬가지예요. 这是一 이건 种 정말 令人 경외심을 敬畏， 불러일으키는 但也令 동시에 人极 극도로 度 불안하게 不安的理 만드는 论。 이론이죠. 因为它 왜냐면 意 이건 뭘 味着 의미하냐면요. 我们 우리가 面 마주한 对 것이 的不仅仅是 단순히 比我们 우리보다 技术 기술이 先进的 앞선 邻 이웃이 居， 아니라 而是某种在本 존재론적 体论层面 차원에서 上就完 우리를 全 완전히 超越我 초월한 们的存 존재라는 在。 거예요. 我们 우리는 不是在 외계인을 寻找 찾는 外 게 星人， 아니에요. 我们是在 우리는 试图 신의 理解 마술을 上帝的 이해하려고 魔术手 노력하는 法。 거죠. 但是， 하지만 이 不 이론이 管这个理 아무리 论多么 매력적이라 迷人， 한들 对于那些拿着 납세자들의 纳税 돈을 人钱的 받는 国会议员 국회의원들 来说， 입장에서는요. 这种 이런 跨维 차원 度 간 精灵 요정 的说 이야기는 法实在是太 솔직히 难以 너무 下咽。 받아들이기 힘들죠. 他们更 그들이 关 더 心的 신경 쓰는 是 건요. 那些 바로 实实在在 실질적인 的威胁。 위협들이거든요. 如果有 만약 东 어떤 西能 것이 随 우리 意进 영공을 出我们的 마음대로 领 드나들 수 空， 있다면 不管
그게 他是外 외계인이든 星人 고차원 还是高维 투영체든 投影， 상관없이 我们都得 우리는 搞清 그게 楚 대체 他 뭘 到底想 하려는지 干什么。 파악해야만 해요. 于是， 그렇게 在 수십 沉寂 년간 了几十 침묵이 年 흐른 后， 뒤 这场寻找 진실을 真相 찾는 的 이 游 게임은 戏
终于从边缘科学家的地下室搬到了华盛顿最严肃的舞台上。这一次，不仅是科学家在挠头，连那些习惯了掌握一切的大人物们也开始坐立不安了。在很长一段时间里，如果你是一个科学家，并且想毁掉自己的职业生涯，那么最快的方法就是在教室休息室里大声宣布：“嘿，伙计们，我觉得我昨天看见了个飞碟，相信我，效果绝对比你把咖啡泼在系主任的裤子上还要立竿见影。你会立刻被贴上那个相信小绿人的怪胎的标签。你的研究经费会比冰淇淋在微波炉里消失的还快。科学界对 UFO 的态度一直是捂住耳朵，大声唱歌，假装听不见。但最近情况发生了一些微妙的变化，就像是那种在一场严肃的葬礼上突然响起的手机铃声，让人想无视都不行。首先打破这种尴尬沉默的是哈佛大学天文系的前系主任阿维勒布教授，不是那种住在拖车里头上裹着锡纸的业余爱好者，他是那种写了几百篇论文，在黑洞理论上有着极高造诣的顶级学者。但就是这样一个人，却表现得像个学术界的朋克摇滚明星。2017年，一个名为奥莫莫的星际物体闯入了太阳系，这东西长得像根雪茄，还在加速离开太阳系时表现出了非引力加速度。大多数天文学家耸耸肩说：“哦，那是个奇怪的彗星。”但勒布站了出来，像个对着皇帝新衣指指点点的孩子，大声说：“如果它是太阳帆呢？如果是外星探测器呢？”整个天文学界差点没被口水噎死。但勒布不在乎，他启动了伽利略计划。这可能是人类历史上第一个由顶级私立大学牵头，旨在用正儿八经的科学手段去寻找外星设备的计划。他的思路很简单，别再指望那些模糊的军方视频了，我们要建立自己的望远镜网络，用奇异像素的高清摄像头和人工智能全天候盯着天空。我们要打破分辨率的诅咒。勒布甚至想去海底打捞那些可能坠毁的星际流星碎片。这种把天文学搞成寻宝游戏的劲头，让人不得不佩服。如果说勒布是在象牙塔里点了一把火，那么大卫·格鲁什就是在华盛顿扔了一颗手雷。2023年7月26日，美国国会举行了一场听证会，这可不是那种讨论玉米补贴或者修路预算的无聊会议。在这场向全球直播的听证会上，3位证人，包括前海军飞行员弗拉沃和瑞恩·格雷夫斯，举起右手宣誓。但真正让所有人下巴掉到地上的是大卫·格鲁什。格鲁什不是普通人，他是一名前空军情报官员，曾经在美国国家侦察局工作，那是负责管理美国间谍卫星的机构。他的安全许可等级高得吓人。在那个庄严的挂满星条旗的房间里，面对着一排穿着昂贵西装、
平时只 평소에는 关 오로지 心选 표에만 票的 관심을 国会 두는 议员， 국회의원들을 마주하며 格鲁什 그러시는 面无表 무표정한 情地 얼굴로 抛 일련의 出了一 폭로들을 连串 쏟아냈습니다. 足以让 SF 科幻 소설가들을 小说家 실직시킬 失业 만큼 的指 엄청난 控。 주장이었죠. 他说， 그는 미국 美国 정부가 政府不 UFO의 仅知 존재를 道 알고 있을 UFO 的 뿐만 存在， 아니라 而且几 수십 十 년 年 동안 来一直 추락한 在 물체를 进行一 회수하고 个秘 역설계하는 密的 비밀 坠 계획을 毁回收与逆 진행해왔다고 向工程计划。 말했습니다. 当一 한 位议员 의원이 小心翼翼 조심스럽게 地问 물었을 때 你是 우리가 说 그 我们有 비행선들의 那些 잔해를 飞 가지고 船的 있다는 残骸？ 말씀이십니까? 格鲁什 그러시는 点 고개를 点头， 끄덕이며 네라고 是的， 답했습니다. 完整 완전한 的 상태와 和部 부분적으로 分完整 온전한 的飞行器， 비행체들입니다. 这还 이건 不 끝이 算完。 아니었습니다. 当被问及 조종사가 是否有 있었는지 驾驶员 질문받았을 时， 때 格鲁什 그러시는 极 극도로 其冷 침착하게 静地 모두를 吐出了 얼어붙게 那个 만든 让全场 그 空气 단어들을 凝固的词组 내뱉었습니다. 非人类 인간 生物制 생물학적 剂。 제재요. 请 이 品味一 단어를 下 한번 这个 음미해 词， 보세요. 那是官僚语 외계인의 言对 시신을 外星尸 관료적인 体 언어로 最 가장 优雅、 우아하고 最 가장 冷酷 냉정하게 的 부르는 称 표현인 呼。 거죠. 那个 그 场 광경은 面实在 전말이지 是太 너무나도 荒诞了， 황당했습니다. 你能想 상상할 象 수 吗？ 있으세요? 在同一个 같은 房间 방에서 里，人们通 사람들이 常讨 보통 论的 논하는 是 건 税收 세금 法案 법안과 和医疗 건강보험 保险， 문제인데 而现 지금은 在 말이죠. 他们在 외계 认 생명체의 真地 시신에 记 대해 录关 진지하게 于外 기록하고 星 있었습니다. 生物尸体 시신 的问题。 문제에 대해서요. 这感觉 이건 就像是 마치 看着你的 과학 科学老师 선생님이 突然开始 칠판의 在 악마 黑板上 소환법을 教如 가르치기 何召 시작하는 唤 걸 恶 보는 魔。 것 같았죠. 当然， 물론 我们必 우리는 须保持 침착함을 冷 유지해야 静。 합니다. 格鲁 그러시가 什 말한 说 건 的是， 누군가 저에게 有人 말했습니다라는 告诉我， 거였으니까요. 他本 그 人 본인이 并没 그 有亲眼 시신들을 看到 직접 那 본 些 건 尸体， 아니래요. 或者说 아니면 他不 공개적으로 能在 말할 公 수 开场 없었던 合说。 거겠죠. 直到现在， 지금까지도 那些传说 전설성 中的飞 우주선 船碎 파편과 片和生物样本 생체 依然没 단 有 한 拿出来， 조각도 哪怕一 대중에게 片给公 공개된 众 적이 看。 없어요. 但这里有 그런데 一个 여기 极其 아주 残 잔인한 酷的逻 논리적 辑 도박이 赌 하나 注， 있어요. 无论结果 결과가 指向 어느 哪一 쪽을 边， 가리키든 都令 소름 人毛 끼치지 骨 않을 悚 수 然。 없죠. 选项 옵션 A， A, 格鲁什 그루시의 说 말이 的是真的， 진짜라면 那意 그건 味着 우리가 我们 혼자가 并不 아니라는 孤独， 뜻이에요. 意味着地 지구의 球上 외계 不仅有外星 우주선뿐만 飞船， 아니라 还有外 외계 星尸 시체까지 体， 있다는 뜻이죠. 意味着 인류 人类历史 역사상 上 가장 最大的 큰 秘密 비밀이 被一 80년 群 동안 秘密 비밀 官 관리들에 员 의해 隐瞒了 은폐되어 80 왔다는 年。 뜻이고요. 这意味 이건 着物理 물리학, 学、生物学、 생물학, 宗教学、 종교학, 历史学， 역사까지 通 전부 通 다 都要 다시 써야 重写。 한다는 의미죠. 选项 옵션 B， B, 그루시가 그루시 거짓말을 在撒谎， 하고 있거나 或者是 아니면 被 속임을 骗了， 당했다면요. 这 이것 同 역시 样可 마찬가지로 怕。 끔찍해요. 那意 그건 味 어떤 着 의미냐면 一位 최고 拥有 수준의 最 보안 高 승인을 安 가진 全许可的 고위 高级情 정보 报官员， 관리가 要么是个严 심각한 重的精神 정신병 病患者， 환자이거나 要么是 아니면 被美国 미국 情 정보기관 报 내부에 界内部的一个 거대한 庞大 사기에 骗 속아 局给忽悠 넘어갔다는 了， 뜻이죠. 意味着 즉 负责 국가 保卫 안보를 国家 지키는 安全 책임이 的那 있는 些人 사람들 里， 중에 有一 엄청나게 大 많은 群 무리가 人在集 외계인 体 이야기를 通过编造外星 집단적으로 人故 조작해서 事来搞 사기를 诈 치고 骗， 있거나 或者 아니면 出现了 집단적 群体 망상에 癔 빠졌다는 症。 거죠. 不管 어떤 是哪个 선택지든 选项， 다녀요. 这都 이건 是个 정말 惊 세상을 天大 뒤흔들 新闻。 엄청난 뉴스예요. 对了， 참, 还有一 그리고 个 또 한 诡 가지 异的 기묘한 问题： 질문이 있어요. 如果 만약 真的 추락한 有坠毁 우주선이 飞 정말 船， 있다면 为什么 왜 每次 매번 都刚好坠 미국에만 毁在美 추락하는 国？ 걸까요? 这其 이건 实是个 사실 幸 생존자 存者 편향 偏差。 때문인데요. 格鲁什在 그루시는 听证会上 청문회에서 提到了1933 1933年的意 이탈리아 大利 추락 坠毁 사건을 事件。 언급했어요. 墨索里 무솔리니 尼 정부가 政府 회수했던 거예요. 回收的还有 그리고 巴西 브라질에도 있었죠. 1996年的巴西瓦 1996년 基尼 브라질 亚事件， 사건이요. 简直 이건 就是 UFO계의 UFO 界的生化危 바이오하자드라고 할 수 机。 있었어요. 据 전해지는 说 바에 따르면 有不明生 한낮에 物在光 미확인 天化日之 생명체가 下被看到， 목격되고 甚至 심지어 被消防 소방관들에게 员捕 붙잡히기까지 捉， 했다는군요. 整个 도시는 城市 군대에 被军 의해 方封锁。 봉쇄되었고요. 那里的 그곳의 目击者 목격자들은 可 무슨 不 정보 是什么 요원 情 같은 报官 사람들이 员， 아니었어요. 而是被 겁에 吓 질린 坏了 어린 的小女孩 소녀들과 和普 평범한 通市民。 시민들이었죠. 所以， 그래서 这 이건 并不是美 미국만의 国独 광적인 有的 열기가 狂热， 아니에요. 这是一个 이건 全 전 球性的 세계적인 谜题。 미스터리죠. 现在 이제 猎枪已 역청은 经上膛， 장전되었고 猎犬已经 사냥개는 放出。 풀렸어요. 从哈佛
哈佛的天文台到国会的听证席，人类似乎终于下定决心，要掀开这层厚厚的帷幕，
看看 그 后 뒤에 面到 무엇이 底藏 숨겨져 着什么。 있는지 보려고요. 但 하지만 我们真 우리는 的 그 准备 답을 好 마주할 面对那 준비가 个答 정말로 案了 되어 吗？ 있을까요? 如果 만약 那个 그 答 답이 案既不是我 우리가 们要 찾던 找的 친구도 朋友， 아니고 也不是 우리가 我们要 경계하던 防的 적도 敌人， 아니라면 而是一面 그저 镜子呢？ 거울이라면요. 我们已经 우리는 在这 이 一路 험난한 颠簸的旅 여정에서 程 이미 中走了 아주 很 멀리 远。 왔어요. 我们从 성과의 沈阔的 필목 笔墨纸 지면에서 砚出发， 시작해서 一路穿越 케네스 了肯尼斯 아놀드의 阿诺德的驾 조종석을 驶舱， 거쳐 海尼克的 하인에게 烟斗烟雾， 담뱃대 연기, 51区的 51구역의 铁丝 철조망을 网， 넘어 最后 마침내 甚至坐 심지어 到了国 국회의 会 사당의 山的 가죽 皮椅 의자에 上， 앉아 听着关 외계인 于外 시체에 星 대한 尸体的 증언을 证词。 들었어요. 现在 이제 让我 잠시 们停下来， 멈춰서서 深吸 숨을 一 깊게 口气， 들이쉬고 回到最初 최초의 的那个 질문으로 问题： 돌아가 봐요. 他们到 그들은 底是 도대체 什么？ 무엇일까요? 在这个 이 信 정보 息时 시대에 代，我们习惯了所有问题都有一个 위키백과 维基百 페이지로 科页 답이 面 나오는 作为 것에 答案。 익숙하죠. 我们习 우리는 惯了 보는 所 즉시 见 얻는 即所 것에 得， 익숙해요. 但 하지만 UFO 现象 UFO 就 현상은 像是一个顽皮 말썽꾸러기 的 아이 孩子， 같아요. 当你试 그를 图抓住 잡으려고 它时， 하면 它就笑着 웃으며 跑 달아나 开了， 버리죠. 只留下一 흐릿한 个模糊的 뒷모습만 背影。 남긴 채요. 或许我 어쩌면 们一直以来 우리가 最 늘 沮丧 가장 的那件事， 좌절했던 것. 无论我 우리의 们的镜 렌즈가 头多 아무리 清晰， 선명해도 照片 사진은 永远是 항상 模糊 흐릿하다는 的， 게 并不 단순한 是一 우연이 种巧 아닐지도 合。 몰라요. 这可 이것이 能就 어쩌면 是这 이 个宇 우주가 가진 宙最 가장 本质的幽 본질적인 默 유머 感、 감각, 分辨 즉 率的 해상도의 诅咒。 저주일지도요. 也许有些 어쩌면 东 어떤 西， 것들은 它们的 그들의 存在 존재 方式 방식이 就是位 우리가 于我们 인식하는 认 경계에 知的 있는 边 것일지도 缘， 몰라요. 就像你 마치 眼睛 우리 里的 눈의 盲点， 맹점이나 或者梦 꿈에서 醒时 깨어날 分 때의 那 몇 几秒 주간의 钟的 멍한 恍惚。 순간처럼요. 他们居住 그들은 在物理 물리적 现实 현실과 和心理感 심리적 知的 인식의 交界 경계에 处， 살고 있어요. 居住在 알려진 已 것과 知与未 알려지지 知 않은 的那 것에 条细细的 가느다란 缝 틈새에 隙里， 말이죠. 试图用 고화질 高清相 카메라로 机去 그들을 捕捉它们， 포착하려는 시도는 就像是试 마치 图用捕 채집망으로 虫网去捕捉一道 무지개를 彩虹， 잡으러 가거나 或者试 아니면 图 차로 用尺子去测 유령의 量一 키를 个 재려고 鬼 하는 魂的 것과 身高。 같죠. 这不 이건 仅仅是 단순히 工具 도구가 不顺手的 손에 있지 问 않아서 题， 생기는 문제가 아니에요. 这是维度 차원이 不对 맞지 的问 않는 题。 문제인 거죠. 这让我 이걸 想起了 들으니 公元 서기 1071 1071년의 年的 그 那个 밤이 夜晚。 떠오르네요. 想象一下 소동파가 苏东坡 금산사 站在 강가에 서 金山 있다고 寺的江 상상해 边， 보세요. 寒风吹 찬바람이 过他的 그의 长 도포를 袍， 스치고 江水 강물이 拍打着 바위에 岩 부딪히는 石。 소리. 在那 바로 一 그 刻， 순간 当他 그가 看着那个 거대한 巨 빛이 大的 내는 发光 촛불을 的火 보았을 炬 때 惊 온 起 산의 满山 새들이 飞 놀라 鸟时， 날아올랐을 때 말이죠. 他感 그가 到 느낀 的不 것은 仅 단순히 仅是恐 두려움만이 惧。 아니었어요. 在那 그 句非鬼 귀신도 아니고 非人 인간도 竟 아닌 何 대체 物的 무엇인가? 颤抖 나는 发问 떨리는 中， 질문 속에는 其实 사실 还藏 훨씬 着一 더 种更 심오한 为深刻的 반전이 情 숨어 感， 있었죠. 那是 그건 人类 인류가 面对浩 광활하고 瀚未知 미지의 时的 존재를 一 마주할 种 때 本 느끼는 能的 본능적인 敬畏， 경외심이었어요. 以及那 그리고 种虽然害 무섭지만 怕，但又忍 조금 不 더 住想要 가까이 靠近 다가가고 一点点 싶어하는 的好奇。 호기심이었죠. 1000年过 1000년이 去了， 흘렀고 我们换 우리는 掉了长 도포를 袍， 벗어 던지고 穿上了 비행 飞行 재킷을 夹克， 입었으며 我们扔 옷을 掉了毛笔， 던져버리고 拿起了 적외선 红外传 센서를 感器。 들었습니다. 但当 하지만 我们 우리가 仰望 밤하늘을 星空， 올려다볼 때 看到那 물리 些违 법칙을 反物理 위반하는 定律的光点 빛의 在 점들이 跳舞 춤추는 时， 것을 볼 때 我们的感 우리의 觉和 느낌은 苏东坡 소동파와 是一模 정확히 一样的。 똑같아요. 我们依然是那 우리는 여전히 群站在 강가에 서 江 있는 边不知所 어찌할 措 바를 的孩 모르는 子， 아이들이죠. 但这并 하지만 不一 이게 定是 꼭 件 나쁜 坏事。 일만은 아니에요. 在这个所有 모든 地 지도가 图 구글 都已经 어스에 被绘在 그려지고 谷歌地球上， 모든 所有山峰 성공무리에 都插 깃발이 满了旗帜， 꽂히고 所有角 모든 落 구석이 都被 WiFi 와이파이 信号覆 신호로 盖的 덮인 时代 시대에 ，UFO UFO 现象 현상은 可能是留给 우리에게 我们的 남겨진 最后一 마지막 块未知 미지의 大陆。 대륙일지도 몰라요. 它是一面 그것은 镜子。 거울입니다. 当怀疑论者 회의론자들이 看着 그것을 它 볼 时， 때 他们看 그들은 到了沼气 늪지가스와 和时 시차를 差， 보고 看到了理 이성의 性的胜 승리를 利。 봅니다. 当信仰者 신공자들이 看着它 그것을 볼 时， 때 他们看到 그들은 了外 외계 星访客 방문자와 和救世 구세주를 主， 보고 看到了希 희망의 望的 기댈 寄托。 곳을 봅니다. 当军 군 方 당국이 看着它 그것을 时 볼 ， 때 他们看到了 그들은 威胁 위협과 和技 기술을 术， 보고 看到了权力 권력의 的游 개임을 戏。 봅니다. 它折 그것이 射出 비추는 的 것은 不 하늘에 仅是 빛나는 空中的光 점들뿐만이 点， 아니라
更是我 우리 们内 마음속 心深 깊은 处的 곳의 渴望与 갈망과 恐惧。 두려움이에요. 它 그는 提醒 우리에게 我们， 상기시켜줬습니다. 尽管我们 우리가 已经能够 원자를 分裂原子， 분열시키고
编辑基 유전자를 因， 편집하고 甚至把 심지어 跑 스포츠카를 车 화성 送 궤도에 上火 올릴 수 星 있게 轨 되었음에도 道。 불구하고 但这个 이 宇宙 우주는 依然保 여전히 留着让 스스로를 自己保持神 신비롭게 秘的 유지할 权 권리를 利。 가지고 있습니다. 科幻小说大师阿瑟·克拉克曾经说过那句被引用了 수없이 无数 인용된 次的 명언이 名言： 있습니다. 任何足 충분히 够先进的 발전된 技术 기술은 都与魔法 마법과 无异。 다름없다. 这也许 이것이 是 아마 最 가장 好的 좋은 注 주석일 脚。 것입니다. 此时 지금 此 이 刻， 순간 那些在 하늘을 天空 나는 中飞翔的 민트 薄荷糖， 사탄들, 那些沉默的 침묵하는 黑 검은 色三角形， 삼각형들, 那些像 이처럼 光一样分 갈라지는 裂的大 막대기들은 棒，对我们来说就 우리에게는 是魔法。 마법입니다. 他们嘲笑 그들은 着我 우리의 们的 관성을 惯性， 비웃고 戏弄 우리의 着我们的 레이더를 雷达。 농락합니다. 但请 하지만 记住， 기억하세요. 300年 300년 前 전 ，如果你 만약 拿出一个 당신이 能与 수천 리 千里 떨어진 之外的 사람과 人实施 통화할 수 通话的 있는 黑色 검은색 小 작은 方块， 사각형을 꺼냈다면 你也会 당신 被 역시 当作 마녀로 巫 몰려 师烧 사형당했을 死。 것입니다. 今天的 오늘의 魔法 마법은 可能只 내일의 是 물리 明天的 교과서일 物理 뿐일지도 课本。 모릅니다. 也许有一 언젠가 天，我 우리는 们会解开 중력의 重力的 족쇄를 枷锁， 풀고 我们会搞 의식의 懂 본질을 意识的 이해하게 될 本质， 것입니다. 我们会 우리만의 拥有自 마법을 己 갖게 的 될 魔法。 것입니다. 到那时， 그때가 되어 当我们 우리가 回过头来 되돌아보며 看今天这些 오늘날의 模 이 糊的 흐릿한 视频 영상들과 和荒诞的 터무니없는 证词 증언들을 时， 볼 때 我们可能 우리는 会像看 마치 原始人的 원시인의 壁画一 벽화를 样， 보듯 露出 옅은 一丝 혜성의 会 미소를 心的 짓게 微 될지도 笑。 모릅니다. 但在那一 하지만 天 그날이 到来 오기 之前， 전까지는 让我们 하늘에 为这些 떠도는 天 이 空中的幽 유령들에게 灵保留一点 약간의 敬 경의를 意吧。 표합시다. 因为只要还有 왜냐하면 我们 우리가 无法 설명할 수 解释 없는 的东西 무언가가 在天空 하늘을 中飞翔， 날아다니는 한 只要还有能 펜타곤이 让五角 어깨를 大楼 으쓱하게 耸耸肩， 만들고 让哈佛 하버드 教授 교수를 抓 미치게 狂， 하며 让 그리고 普通人 평범한 在深 사람들이 夜 한밤중에 惊叹不 경탄하게 已的 만드는 谜题 수수께끼가 存在， 존재하는 한 我们就 우리는 依 여전히 然生活在一 마법으로 个 가득 充 찬 满魔 우주에 力的 살고 宇 있기 宙中。 때문입니다. 而且， 솔직히 说实 말해서 话，这也让 이것이 仰 또한 望星 밤하늘을 空这件 올려다보는 事 일을 变得有 훨씬 趣 더 多了， 흥미롭게 不 만들지 是吗？ 않나요?